挖掘新闻内幕，挖苦新闻人物。我是郑鸿仪，我是余绵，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哇哇哇！为您介绍今天特别来宾，首先第一位是党政记者黄伟汉先生，第二位呢是媒体工作者中年黄先生，第三位是外汇专家 Joy， 第四位是反课纲环岛学生许冠泽。今天是什么组合啊？对啊，好怪的组合。啊，而且为什么有反课纲的学生在我们的节目？你不是应该在乌来吗？有同学有去，今天请假。你好犀利啊！你怎么还可以在这里？有啦，有同学有去啦。只会反课纲。有啦，我们还是该做的还是会做的。为什么你去乌来？有我没有去过，同学有去啦，刚回来嘛。去帮忙。好认真的，好认真的回答我。他去走台湾一圈啊。对啊。比较累哈，休息一下。走多久？27天。连台风天都走，台风天有稍微休息。他走的时候是台湾最热的，就是7月跟8月最热的时候。对啊，怎么都晒黑了，原来是白的哈。对，一天走40几公里，辛苦哎，27天嘛，1100多公里。对啊，我其实本来就很黑的。你看我啊，哦，你来就白了，把你的手收起来，不要再丢人现眼。啊，我你也来避过吗？我们知道，所以我们把袖子盖起来。辛苦了啦。你当初你几岁啊？冠泽，我今年17岁，所以是高二，升高三，开学的时候升高三。那你什么时候参与这样子的社会运动的？从去年太阳花学院开始，算是给我一个启蒙。太阳花的时候你是高一，我高一那时候高一。啊，你那个时候看到太阳花，你是什么感觉？其实我那天晚上，他是算是晚上冲进去立法院的嘛，我在边看书边滑手机，就滑到。他就很亢奋，说怎么会有那么刺激的事情发生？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他们在吵什么，为什么要重新立法院？你是没有理念、没有价值的。对，你只是觉得刺激好玩啊。对，那个时候。对，开始。我后来就想说，你也不知道人家在烦什么，就没有目标，就没事。我就用跑步，我是之前是练跑步田径的，我就用跑步从我家内湖跑到立法院，从内湖跑到立法院，10公里而已啊，2个小时就到了。10公里而已。一个小时内。家长知不知道你跑出去了？那天晚上不知道。对，然后我就坐，就在现场静坐啊。一大早天亮，我就回家洗澡，然后上课。我回家还跟我妈说我是出门运动晨操。啊，我就一直想为什么他们要冲进去。那天晚上冲进去都已经9点多了嘛。对啊，对对对。那你跑2个小时去那边，差不多11点多。再晚一点。对啊，差不多12点，然后你静坐到几点？4点多，扎第一班公车回家。公车回家。哦。所以你本来是练长跑的。国中的时候。那天晚上你跟人家聊了什么？我跟一个同学去，没聊什么，就一直看大家在干嘛。进去立法院吗？还是我没有在青岛，在马路上而已。然后呢？就整天到学校，我就没有一直在想这件事情，就上网查，才知道说原来是因为这个福茂，反正就是不公不义的事情嘛。那我就之后就是会到现场当志工，去了以后才发现人家在抗议什么。很多人是这样啊。然后就之后就有当志工纠察这样子，发水，维持一下。你是在哪一边的？镇江街。镇江街那边那是第一天最紧张的地方。对，可是我第一天还没有当，是后来。那你这样子后来怎么跟爸爸妈妈解释你每天去立法院？爸妈后来怎么知道你晨跑？后来好像是我自己讲的吧。对啊，我怎么解释？我就直接讲啊，就是说其实我这几天晚上不在，我都是去那边。我爸妈一开始很生气，然后我就传一封很长的简讯给他们。他们怎么生气？就是我爸就是叫我不要管这些事，对，说你不懂啊，对啊，叫我在家里啊。对啊，我有传简讯传给我爸我妈，都就打很多那种很感动的文字。我妈后来就比较放心让我去了。简讯是什么？简讯我就是说，其实我们也不是为了反对，我们只是希望这个社会，这个台湾的政治可以有公平正义的事情，对，不要一直有这种常态性的黑箱作业。
那也是跟他说，我参与这些东西，我课业还是会稍微顾一下，你们不要担心。对，会稍微顾一下。父母其实很担心的是这个。可是你才高一，为什么会可以这么懂事？就你怎么会知道什么叫公平正义？你是谁帮你洗脑的？我不真的不知道，就是从小到大。民进党怎么洗你？没有啦，就是从小就。蛮有正义感的吧？啊，这种东西是养成的，我也不知道哪来的。就你觉得，反正这件事就要有公平的，对。可不可以问一下父母是什么背景？我爸都算公务员了。OK， 所以你们家里是可以讨论这些事情的吗？爸爸比较不能接受，妈妈可以。妈妈可以。那所以那之后到反客纲你是怎么跨入来的？因为你有了这个太阳花在现场观摩的一个经验，对不对？然后到反客纲的时候，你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什么样的角色、啊？其实一开始我知道这件事情是老师学校老师讲的，那学校老师也是公民老师，他们也是为了这件事情一开始就有在抗议。那跟我讲的时候，我一开始其实也没有什么感觉，就是听老师没谁谁亮，是一直到后来有社会运动的也是我们学校毕业的学姐，她也是在参与社会运动，就跟我就是她一直跟我聊啊。学姐的说服力比老师给我还多，然后就看啊，就发现台中一中那个时候苹果树公社不是说开了第一枪，然后觉得说那既然有别的学校站出来，那我们也不能落后，我们在台北，对不对？博爱特区政府机关都在这边，那台北的学生怎么可以放手不管？怎么可以缺席？对对对，所以就开始就是找搜寻社团。就是其实你在脸书上打反客纲，然后就有社团，然后我就申请加入，里面就已经有好几百所学校，然后就是开始留言，然后约开会地点这样子，慢慢的促成一个组织。那冲进教育部你有进去吗？没有没有，我已经出发环岛。他那时候已经在环岛了。对，那你要去环岛的时候，爸妈知道吗？爸妈只知道我要环岛，一直到前一天晚上才知道我是要为了反客纲环岛。他们看到我那个。做那个板子啊，对对对，起先是怎么跟他们说的？起先，因为我之前国中毕业有环岛的经验嘛，然后我爸妈也知道我很喜欢这种自己出去旅游的感觉。你那时候也是走路吗？对，国中毕业的时候，我因为国三练田径的嘛，就觉得说给自己一个挑战，对吧？你第一次走多久？也是二十几天。那所以运动员还是运动员，配速蛮配速都跟人一样了。金满天啊，多独立！国中毕业就去徒步环岛，你不要讲环岛，我们国中毕业离开家里3天都不太敢了。对，然后他们也知道我自己喜欢这样旅游，所以我就也不意外，我就说我要再去环岛一次。对啊，后来就看到这个板子。后来你是在家里面出发，你这个板子都做好了？对。然后一开始藏起来，一开始藏起来不给爸妈知道。啊，爸妈看到你要环岛是答应的。对，看到我要环岛。可是那时候新闻都有报哎。他们知道我有去参与反客纲。对。然后他们还想说，要去环岛，那要脱离了，就是不会再去。不会去冲进教育部，对不对？所以反而是赞成的，对不对？所以一个战线。那你这个把这个做好，然后你背在背包上面。对。那爸妈就知道了。对。你要去，我在环岛，我要反客纲的时候，那爸爸的反应是什么？爸爸看到，就是他其实没有是很生气的那种骂，他是好好的。他是心平气和的讲，就说嗨，你们这些学生啊，嗨，就是不懂事啊，被利用啊什么的，就一直讲。啊，我那时候就在收拾行李，他就边收他边念，对啊，然后他也说他有跟他同事聊，我们背后的幕后的黑手到底是谁？结果是谁？可是结论是谁？没有，就是我们自己啊。没有，我说你爸爸他们认为黑手是誰，他们就认为是民进党、啊。哎、我爸爸为什么蔡英文不放过你？对啊，真是的。然后。他的同事一定也是国民党的人啊，对，就是他自己的公务体系，志同道合的人，对啊，那当然是，对，有一样的，对我们学生就是有这种见解。那我后来受不了，我出门就，其实我那天回家，因为我自己也知道一个月要一个月不在家，我自己也是希望可以好好跟他们道别，就是可能来个拥抱也好，结果被他们念，我是蛮受伤的。然后出门的时候，就是已经到门口，我就受不了，我就有哭，我说。我就直接叫我爸爸，徐先生你不要这样子污蔑我还有我的伙伴，然后你讲的那些什么民进党那个收据的事情啊，我都可以跟你解释，对，然后你不要再这样子伤害我跟我的同学。然后我妈就看到，她可能也心软，就说好了，那抱一个，然后环岛要注意安全。可是我就生气，我就甩门就走掉了。那天是不欢而散。你平常叫都叫他徐先生？没有，听到那你叫爸爸啊。那天是因为很生气，那天真的很生气，是受伤大于生气。你没有跟他讲，你再啰嗦我就不回来了。没有。那就是，所以你没有跟爸爸拥抱？没有，妈妈也没有。妈妈也没有拥抱。对啊。
啊，那二十七天每天打电话回家吗？有啦，有都有报平安，每天都有报平安。嗯，那打回来是爸爸接妈妈接？我都会分别打，我你就打手机就对了。是爸爸妈妈找你，还是你打回去？都有都有。那爸爸接到是什么语气？爸爸只会他就说走到哪里了。啊，我就跟他讲，他就说好了，自己注意一下。然后他每一通电话，每一天一定都会说，回来后跟你长聊一下。对啊，啊，结果回来你就长聊，还没，他太忙了，还没约，还没有聊，对不对？對有要故意闪吗？没有啦，没有。因为其实缓客刚还有一位是南港高工的周志祥，对、嗯、对。那周志祥也是一样碰到你同样的情况，他要出门的时候，他也没有跟家里说他要去缓客冈环岛，嗯，他也说他要去环岛这样。那后来知道他要去环岛了以后，他妈妈问他的是：民进党给你多少钱？真的、啊？周志祥对啊，他是这样讲。嗯他、爸爸妈妈有没有跟你讲说背后民进党给你多少钱？没有，他们没有这样问啊，但是他们就认为是有人在利用我们。嗯，对。哎、欸，那你们听到有人在利用你们这件事情，你们年轻人的想法是什么？就是失望啦，然后也觉得有点好笑，就是说你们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对啊，我们都是已经会可以独立思考的人。嗯对、啊，我觉得真正被洗脑是老一辈爸爸妈妈那一辈，被真正他们才是真正被国民党洗脑的人，真正被国民党利用的人、啊。就你爸妈那一代。对啊，你爸爸妈妈应该差不多50岁左右。反了，反了。差不多。对啊，所以是大概跟我们是同一辈。因为他爸爸55年次，对，跟港尼，港尼港尼，对不对？对不对？对。對那我们的确，我们是被洗脑长大的，没错、啊。而且我老爸金门人。嗯、哦，金门人、哦、那就战地政务，对对对对。要记得跟爸爸拨乱反正。反正还其实不容易，你啊从小你的教育思想给他整个生长的背景，我说长辈那一代，我爸妈也是，你那个在那个环境下你要改变，好像用左手右手要搬起你的大脑，那真的是不简单啊，一定要有什么代志对你有冲击，要不你会改变不了。所以你感觉你爸爸妈妈是去用嘛，是一个做厉害的关呐？我爸爸妈妈无，我各种人啊，我倒还好。嗯，阿哥，因为我本身是做经济的，但是你做经济做到后来，你研究一定会发现。各国的经济哦跟台湾不太一样，嗯嗯，比如讲台湾呢，有你也看，虽然发现一些裙带关系啊，对，政商关勾结啊，或者是一些盘根错节的概念，或者是靠家长嘛，靠长辈这样模式，这种的经济模式在台湾其实很大量充斥、啊，裙带啦、父子、啊、特权、政商啦、特权啦，对啊，你我哪搞这物件好，我网络加甚加发达，啊咧写这些物件去哩，啊然后嘛讲。我让给用民进党来收买啊，嘛是用伊用赶快的话啦。民进党是给你多少钱呢、啊？啊，其实我觉得民进党给我多少钱不是很重要，我觉得国民党更有钱，他只有没有给钱。我你民进党嘛有钱，但搞我收买，其实国民党哥如何呀？你也当好啊。撸者机会，考虑叛逃是会当。我讲，你即马卖五万国民党啊，你国民党东山一里边啊，你即马爱五万强山都。几个强山都有够有机会对吧？休息。哎，是伊面乌嘛，咱差不多吹几只杯。面乌啦，拍个乌乌。这个是晒过的吧？冠成，哎，其实他们是有花心思的呢。嗯。你这个是怎么背在前面呀？一开始绑在书包上，后来觉得不舒服就绑身上。啊书包给另外一个同学。但一定把你弄栽掉吗？不知道，不知道。哎，你们路线规划什么？民进党是怎么帮你们规划的？没有啦，这个因为我刚才不是说我之前环岛过，其实路线都差不多，就稍微微调一下，用 Google Map 就好了。所以你的微调不是黑箱作业？不是。这个是在哪里？这一张吗？嗯，这张是在台南。台南，台南应该是要从台南市政府那边要到。台南应该是比较不孤单啦，不孤单，对对，在孤穷最孤单的应该在苗栗哦。哎、欸，对，苗栗真的没有，苗栗人真的也比较少啦。啊、路旁边没有什么人呐、啊。苗栗，你看你走三线还海线？就台一啊，台一啊、哦嗯哦，台一的话，应该真的比较少，碰到人的机会不大。本来就没有人潮、啊，本来就没有人，对啊。啊，这张哎，你是第一把点嘛？你发传单哦。嘿，这也是太马里市场。而且那天就台东吗？台东太马里，而且那天是台风来的那天，你沿途走沿途发传单啊、哦，有人多的地方就会停下来发。为什么你觉得这个欧巴桑比较你可以选他发传单？因为他看起来比较和蔼可亲。其实我看到长得凶，其实他是想吃猪肉。你看他长得凶一点的，你我看他长得凶一点，真的会比较會就比较不会去发、啊。对啊，好。这是太麻里啊，这个是彰化啦，对，这应该是周清玉县长，对，关怀电台。哦，你们还有接受电台访问？对啊，这个就是周子祥啦，是，哎呀、啊，周子祥的阿公是安徽人，
嗯，妈妈是苗栗人。哦，所以他们说他们家也非常应该都很深，还蛮深蓝的。但是我昨天在广播有访问他，我一听那声音我就说你一点都不像安徽人，都没有腔调，嗯，这样。然后他马上接腔，就像都三代了，一样不会有腔调，就像啊这样。那我就说，我说爷爷还在吗？他说爷爷还在。我说爷爷知不知道你去反客纲？他说知道，后来就知道了。他不敢跟爷爷见面。我说你一旦见面，爷爷一定跟你说反了反了，你们这兔崽子反了。这个是在云林啊，对，李县长李进勇，李进勇啊，他有接待你们，有，很客气，很客气是吧？和蔼可亲，有没有送一些好吃的？欸，就是当地的什么饼干什么的，嗯，伴手礼，伴手礼里面没有夹现金的，没有没有没有。这个是西罗大桥，哦，你连晚上都走？那天就是早上，我们其实已经走到快要到西罗大桥云林了，结果被彰化那个刚刚那个电视广播台通知，光怀电说希望我们去录音，那就有一个也是民众开车载我们回彰化市录完音，再回来，回来继续放在那个地方继续走，你们都不偷机的哦。对啊，你不会回来不会多开个五公里哦？就是给自己一个就诚信的问题啊，对啊，嗯，诚信的不得了，对啊，其实也没有人在监督他们。你是在边做这五车，你其实这车。对啊，可是都没有人在监督他们，他就是对自己的要求这样。嗯，那这一张是你们去哪里抗议？这张是高雄师范大学。嗯，哦。是为什么师范大学你要去看高？那天是校长就职典礼，是副校长升校长嘛，他是健康校队成员吴连赏。嗯，对，他虽然说他是负责地理科，地理科那次比较没有争议。嗯，但是我们认为说，为什么那个时候学生都还在教育部静坐？嗯，然后那天是731，是我们大林他往生的隔一天。隔天啊，对，而且然后再隔一天8月1号是课纲上路。大林就林冠华。林冠华。对，哎，嗯，再隔一天8月1号是课纲上路。嗯，那。嗯，为什么吴校长会在这个时候感觉哇升官，然后学生在静坐，甚至同学往生了？对，我认为这个不可取啊。所以你们去找吴连赏。对，而且再来，他虽然说他地理课纲没问题，但是他那个时候在检核小组之中，他一定也知道说这个会议记录可能是黑箱的。然后他旁边的什么王小波、朱云鹏这些人都是乌合之众，他为什么没有？都是乌合之众，啊。他为什么没有出来讲话？他既然。如果是个好校长的话，他应该要跳出来，嗯，对不对？独善其身这种感觉。所以你们去找吴连赏，对啊，他有赏你们什么吗？没有，他就一直笑。这一张是垦丁大街，垦丁哦，你在垦丁，对对对对对，是那个很有名的派出所啊，对对对对，这个就是周子祥，对对对对对，那这是谁？就陪我们走好几天的，也是同学。啊，好，OK，好。那看一下哦，所以你们还发传单呢？对啊，就是哇，希望让更多人知道这个议题。后来给钱的不止民进党，连国民党都给了啦。这两个应该被开除了吧？新文化有采访他们，他们说朱主席都没有打过去关心，嗯，所以应该还好。送水给你们喝，对不对？对啊，送杯水嘛，对，一整箱啊。只有送水哦，只有送水。哎呦，你没跟他讲国民党党产那么多，怎么送水？这个是花莲，花莲吉安国小。你们这个干嘛？那天是。前一天吴思华去，吴思华本来要去，后来没有去，是公开行程哦，他要去那边看一个什么夏日计划的成果。对，那我们就是希望，其实我们真的没有要贬他还是什么暴力冲突，我们真的是希望可以跟他见到面。对，然后讲一些我想讲的话，虽然主要的诉求可能都跟北区的朱正他们那些同学一样，但是我有我自己的想法，我想试试看，说不定能让吴思华有点想改变他的想法。嗯，而他也是没出现，所以我们那天也是扑了空。对，嗯，所以后来你就哭了，哭啊啊！这是在花莲你就哭了，哭啊，这么伤心啊，很难过啊，因为觉得说。因为真的走了，我那个时候前一天知道这个消息，其实蛮开心的，就是哇，走了20几天，好像有点成果了。吴部长现在在这个时候要下来花莲，有点讲难听点是冤家路窄啊，讲好听点就是巧合，好像上天给我机会，有机会见到他了。对，结果没想到他还是逃避了。嗯，然后我当然是很激动。所以你哭的对象抱的竟然是警察？对啊，因为我那个时候。真的很难过，说为什么台湾会这个样子？为什么出来面对我们的不是政府官员？其实这张很有意思，啊，在台北是警察靠学生，在花莲是警察抱学生，所以其实对警察来讲有多为难，因为他所赋予的任务，要保护他们，对对不对？可是他赋予的任务，他在台北被怎么样指挥去做那些
对大家骂对基层的原可是这边是警察抱学生，所以对警察来讲，我觉得警察没有以个体来讲，他们没有必要这样。可是，在集体意志里面的时候，他们也只能遵从上级的命令，所以对警察的攻击，有时候我觉得真的也蛮为难。那怎么会有这一张？这张是台东的时候一个民众送的，嗯，这是应该是网络插画家画的啊，画的还蛮像的。对啊，他自己印下来表框，然后送给我。这是吴思华，吴思华啊，哈哈、啊。那你对吴思华有什么评价？差劲，就只有这样吗？不敢面对事情啊，是啊。王小波呢？王小波用过了，用过了。你从哪里看得出来他用过了？衣服啊。口音啊，讲的话、啊、都，他全身上下都是那个气息啊，对啊。啊，这一张也是你们在发传单，对，这也是肯定大家。有被拒绝过吗？当然有啊，在不管发什么都会被拒绝吧，就是谢谢这样子。这个是哎、欸，所以你们走的时候还拖着，这也是民众借我们的，他们是专门做这种脚踏车拖车，然后他们说林英雄先生反核四环岛的时候，他们也是借了这一台，对，然后就是他是台南人，在台南的时候给我们、我就一路带回台北，我已经寄回去还给他了。所以他们走其实不是都走那种大马嘎路好行哎，你看你们走这个很崎岖，很多道，这是在哪一段？这是宜兰礁溪的跑马古道，因为我们要绕过九万十八拐。然后这一条跑马古道可以直接接到北宜上，如果不走北跑马古道，就要走九万哦，那个太远了，对，而且车太多啊，车多危险。那听说你有走到没有体力要靠喊口号？有在台东太麻里，就是苏迪勒走的那天下午，台东还是有风雨，可是没有很大，但是我觉得说还是把握赶行程往前走，结果就真的。一直淋雨嘛，那体温可能一直下降，室温，对，我就觉得是手脚是冰冷，然后没感觉那种情况。哦，那很危险。对啊，而且又一个人走在那个台九线上，然后我就想，也没有其他事情做。是有人陪你吗？有啊，那个时候有一个同学陪我，路人。后来你喊什么？我就喊台湾加油，特别克刚，吴思华下台之类的，旁边就是海嘛，就进。哎呦，你难得但到太麻里，你就喊太麻里的隔壁就好了、啊。没事，不要理他。然后呢？你就对着海喊、好像真的就好一点，因为一直喊情绪有发泄。他们其实碰过对他们吼呛虾的、不反对你们这样做的，等一下再来谈，好不好？ Okay. 来，先休息一下。啊，其实这个啊，冠哲可不可以先请教，就是说我觉得很本质的问题就是，你说爸爸妈妈其实应该是属于比较国民党的嘛，比较蓝的嘛，那他们是一个公务员嘛，那平常比方说他们选举啊，或家里看电视啊，会你是从什么地方观察？观察说他们比较偏蓝，对，比如说议员、立委他们会有造势活动嘛，内湖区我们家那边可能会有社区演讲，那爸妈对于蓝的要来，好像就会比较兴奋，跃跃欲试那种感觉，急着要下楼。可是绿的来，他们就比较不在意，就是做自己的事情。这个观察出来，从小观察。那家里面这样子电视跳，我以前也主持政论节目，他会看吗？会。我爸比较不常在家，我妈会看，她真的比较看到民事什么的，就会比较生气，都会边看边骂这种。妈妈。对蔡英文，对蔡英文跟对马英九印象怎么样？我没跟妈妈聊过蔡英文，不过她，我知道她是蛮喜欢马英九的。对，那家里是蓝军家庭，那可是你的反客刚参加太阳花，为什么会让你有这样的转变？就是我自己参加太阳花之后，那我觉得说社会上不能有这种黑箱的常态的事情存在啊，对啊，而且这一次是教育的议题，那我们首当其冲的就是我们这些学生，那当然面对到这些问题的学生，当然不能坐视不管。其实你高三你是读不到新课纲的课本，是啊，对啊，你完全读不到，对啊，而且我读到我也嗤之以鼻吧，对啊。所以大人哦，如果说这就是国民党，我觉得选蓝选绿，我们本来就是，如果全台湾只有一种声音。这个国家也没什么好玩的，对不对？我们本来希望让各种多元的声音都能够呈现，而是觉得蓝有点可惜，就是他没有跟着时代，他没有去跟年轻人有对话的能力，这件事情让我们觉得很扼腕。学生重点是黑箱嘛，
反他黑箱的这部分嘛，而且违法。那你看，然后我们也一再讲说，你不要再讲什么饶过蔡英文，饶过小孩，那小孩听了就很反弹，就更不想跟你讲话。对，再来又讲说那张收据就一直放大，一直放大，小孩很讨厌被冤枉，没错，对，那个感觉真的是，我就觉得他越打，然后呢，这个小孩就越讨厌他们。没错，对对，他越打民进党，说操控他们，小孩就越讨厌国民党。这件事其实跟蓝绿真的没有关系，没有关系，他那个就是一个历史的专业的概念啊。嗯、那你这样环岛有人呛你吗？有，嗯，这些民众还蛮有趣的，就是他也会先问你说，你们为什么要反这个课纲？嗯，那我就会解释嘛，就跟发文宣的时候一样。嗯，然后我都先从程序开始讲黑箱。啊，有的民众也很好玩，因为我程序讲了很多嘛，嗯，就是说检核小组啊，什么会议记录不公开之类的。嗯，他竟然听完跟我讲说，啊，你知道那么多，不就没有黑箱了吗？当下真的不知道怎么回答。对，就是会有这种来闹的啦。然后他听完，有其中我让我印象最深刻的是一个阿伯，还是有外省腔。嗯，那在哪里？就在屏东。屏东。芳寮那一段。芳寮。对，他就是讲刚才那句话的那个阿伯。嗯。对，然后他后来就是说，他很佩服我这个环岛行为，嗯，但是他无法接受重庆教育部的学生那些行为，他说就是红卫兵，然后他一直跟我强调说，他一直问我，很想套我的话，说我到底有没有人给我们钱，嗯，我说当然，啊，就是事实就是没有，也没什么好套的，嗯，对啊，啊，后来那个阿伯还是有点讽刺的口气说，我真的很佩服你们这些学生，他就离开了，嗯，这个是最呛的，啊，其他都还好，那，有很热情的吗？有啊，热情的。全程都有很热情的，啊，嗯，就是送饮料、送水，嗯，包括那有人掏钱给你们吗？这个真的有，对，可是我们一开始真的都是，因为我们少就不收嘛。对对对，当然对吗？什么？哎，你不要这样欺负小孩好不好？说少我们就不收嘛，多才收嘛。没有没有没有，不管多少都不收啊。像之前那个，你怕收到蔡英文的啊？没有啦，对啦，像那个之前不是新闻有报是有一个阿嬷寄到台中市政府。请林市长转交给我们，3万块啊，真的有寄来。其实，讲真的，我们蛮困扰的，因为也怕又被人家做文章，没错，所以是不是又有人来操弄我们？对，但因为其实这件事情蛮简单的一个逻辑思考，就想我们既然要出发环岛，要20几天的旅程，我们当然会准备好充裕的预算，不可能一开始就预设立场说我们要靠民众赞助的钱来维持，对啊，所以钱一定是够的，所以有时候民众给我们。太多一直赞助的话，蛮困扰的。对呀，啊，你就跟他说我们不收了，你转给我了。嗯，没问题。你这样27天花多少钱？27天17000-18000，哇，好省，一个人还是两个人？一个人，我一个人，好省，所以你们真的从头到尾都没有收任何路上收有啦，民众有些这样真的有给 啊，可是我们现在都有统计好，我会捐给屏东旭海的小学堂，它是类似一个那种乡下的补习班。对，我之后也会公开那个收据。他这一天平均大概才花500块左右，对，你都住哪里啊？民宿、旅馆、亲戚朋友家，住跟吃而已嘛，对不对？对对对，亲戚朋友家也有了。那回来以后啊，这是他们回来，其实那天下雨去接的人还蛮多的，在教育部这个还是一部分，那个时候有拆断，我觉得我自己目测应该有破200-300，对，200-300像游行，是是。那回来爸爸不是一直跟你说他要跟你深谈吗？对，深谈了没？还没啊，还没啊，他太忙了，还啊，爸爸其实也在想要怎么跟你谈，就是这样子。哎，回来睡几天啊？其实还好，隔天睡到9点10点就起床了。嗯，没有说睡到下午，可能也习惯早起了。嗯，你是走了几天以后才跟爸爸妈妈联系？嗯，第一天就有报平安了。哦，第一天对，我第一天就住亲戚家，就有打电话了。嗯，是你主动打给爸爸妈妈吗？没有，一开始都是他们打给。没有，我觉得爸爸还是很民主啦，也很开明啦，不然被儿子叫许先生，对不对？早就给他轰出去了。其实现在是爸爸在躲他了。嗯，因为爸爸不知道怎么跟他谈，因为这个儿子太懂事了。嗯，那。所以你这个坚持就是旧课纲嘛，哈，是。那我们国土的最西边，你知道是哪里吗？你要考了哦。哎呀，国土最西边，你国三要考，高三要考试了。只考可能金门马祖嘛？啊，没有啊，台湾本岛，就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就是三山甲两盆那边嘛。什么？三山个？好了，没有啦，就是金门马祖啊。金门马祖是最西边啊？对，三山甲两盆，你知道吗？那两个三山甲两盆，他讲的是那个新疆啦，新疆啊，对啊，那叫帕米尔高原的喷赤河。你们现在还有读这个吗？
有读，但是他不会说是。不就考试不是必然会考，对不对？中国地理啊，那是中国地理啊，算在中国地理，算在中国地理，有独立成册。对啊，对这点也是很不屑。为什么？我们台湾的为什么？我觉得应该把中国历史地理放到世界的世界历史地理。为什么要独立成册？我台湾人。嗯，那你这辈子有出过国吗？有，去哪里？厦门。一边一国。厦门对他来讲是出国，没错。厦门是出国啊，可是对很多人来讲是回国啊。小三通啊，是你去厦门，你走的就是本国人通道啊。他是小三通，从金门坐船去厦门哦。对，妈，爸爸妈妈带你去玩哦。哦，因为爸爸是金门人嘛，对对对，所以他可以坐小三通。对，那我国最北边呢？富贵角。富贵角，你忘了还有一个彭佳屿。哦，那本岛啊，本岛。彭佳屿是我国的领土啊。对，我们课本你只会教到说就是本岛，这也是我蛮遗憾的地方，就是说不会再讲到更深入。所以课本没有告诉你彭佳屿是台湾的。课本你大部分都只讲本岛，主要都提本岛。哦，那你这样子，这个如果大学联考真的给你考什么喷赤河啊，什么乌苏里江跟黑龙江的交汇界是我国最东边，那你怎么办？如果他真的写那么夸张，乌苏里江是我国最东边，对，我绝对会拒考。巨考啊，就整张就不写了。没关系啊。你是跟谁过不去？就是，对啊，我的，你是跟谁？我们自尊的问题嘛。那以后就会变吴祥威了，拒绝联考的小子。对啊，那哎，你怎么评价那个洪秀柱？他真的是出来助选的，那帮蔡英文助选的，真的、啊。怎么说？就跟去年那个蔡正元他们一样啊，帮柯文哲助选，就是他。越做一些事情，人家就越想投民进党，你知道吗？对吧、啊？像他也，我觉得就是像刚刚主持人讲的那个，国民党就是真的很不会做事情，很不会吸引我们年轻人这一代、啊，对吧、啊？像他看到这么多学生出来反对课纲，他还要在那边挑衅、打嘴炮说课纲调的还不够，那年轻人怎么会支持他？结果再过两三年，我们就有投票权了，我们怎么会投国民党？如果他们不要党，你其实18岁就可以投了。哦，对啊，他们不能不挡，因为他要改的就是他的核心思想。对，你现在反他的核心思想。你等于是在，就是如果他真的赞同你，可是你可以做更多反他的。就像你的想法希望被尊重，可是他的想法也应该要被尊重，不是吗？但是这个是那我们好不要谈史观问题嘛，可能就是有自己的立场，那我们就谈程序啊，对不对？有没有黑箱？就是大家不是反课纲，是反那个程序，那个程序，两个都可以讨论。用合法的程序搞课纲，年轻人一定是同意的，这没问题啊。那你会觉得你是中国人还是台湾人？我当然是台湾人啊。对啊，我跟民众做宣传的时候也会问他们这个问题。那他们怎么回答？大家都说台湾人啊。对啊，那我就反问他说：“那你要选用这个以中国本位来思考的课纲，还是台湾主体的课纲？”那大家就会比较了解。我们为什么要这么激动的反对？那你对马总统有什么评价？马总统其实我不会到像很多深绿的人这么讨厌他。因为毕竟我被我爸妈这样照顾长大。我刚才不是说我妈很喜欢马英九？那他也都是会跟我讲他的好话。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好。好，所以你从太阳花之后，包含这个罢免蔡正元的时候，你也去参加吗？我有在格兰伟的团队里面。你真的知道你自己在干嘛？知道啦，可是对我那时候出席率不算高啊，那时候在玩学校社团，偶尔去帮忙签联署。那你为什么不喜欢蔡正元？去看他脸书就知道，一个政治人物出来选立委，应该真的是要为人民发声，就是监督行政嘛，对不对？但是我完全看不到他在做这件事情，他就一直在脸书上，然后到处批评人家，批评人家，就为什么要一直批评人家？那你也参加过太阳花啊？你怎么看邱毅这个人？这就是我对国民党很不解的地方。我们只要有人出来参与社会运动抗议，就会说我们是暴民，我们不应该这样扰乱社会秩序。但是就是有以前不是2004年吗？国民党选输，对，连战那个时候就是大批国民党员动员要哇到处造势，有没有？邱毅不是在开车冲撞？对对对，高雄还是台南地检署？高雄。对对对，那他自己都做过这么暴力的行为，为什么会有资格来说？对吧？那可不可以问一下伟汉，你觉得这小孩子怎么样？
其实刚刚宏仪哥从一开始谈到，当然没救啊。我很感动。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环岛的经验。他现在高二对不对？我高三的时候环过岛，也是就出门，然后绕一圈回来。可是我不是走路，能走就走。然后路上如果有看到人，有便车搭就搭，有火车就去。嗯。然后呢，高三因为那时候我们有很多同学是考到师院的，师院都有宿舍。对。那我不是，我是念辅大嘛，所以我就到全台湾各地的师院、师大宿舍去睡，也就是用最少的钱去绕台湾一圈。那他是用走的，比我更厉害。对。可是年纪差不多。那一个高中生想要去绕一圈，心中一定有想法。我想要认识一下我住的这个地方，台湾是个怎么样？他是走过台湾的哦。对，他是走一圈，所以已经走两圈了。对，是啊。所以我就说那个过程当中，所以我就说，像吴思华刚才在讲他哭那一段，我还蛮感动的。我相信吴思华如果在花莲，愿意见他，或者是吴思华他那一天走回来在教育部门口，最后走到教育部门口，很多民众来接他，如果部长会出来接他，而且跟他讲说我知道你走了一圈，部长跟他好好的谈一谈，我相信他对部长的看法就不一样。所以我觉得一个年轻人，现在观众朋友可能会对这个冠泽还有这个子祥的行为你可能不见得认同，有的人他觉得说哎，这柯刚我就喜欢，但是大家去想想一个17岁的年轻人，他为自己的一个理想，他不是去造成你困扰的方式，他的做法跟林英雄很像，我很尊敬林英雄。他反而苦行台湾，伊不跟你改掉啦，他自己用他自己的脚去走台湾来证明说他的意志，那个过程就是他意志的表现。对，而他的那个意志的表现不是建立在你的痛苦上面。对，所以我觉得冠泽是很了不起。我要这个，我也很感动，说冠泽的这样子的一个独立思考，也就是说。至少在这过程里面，我相信一定很各种政治势力也有想来利用年轻人，可是他们都没有被利用，对不对？哈，也没有被影响。那么以我们这样子过来人的经验，不要被任何对任何一个政治人物设以无限的投射的仰望，因为那个都是要观其言，对，观其行，听其言，然后再来就是说，其实还是要维持你们自己独立思考的这个判断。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冠泽，你们在环岛苦行的时候。收到冠华的噩耗嘛，那时候你们是更加激励你们要走去做，还是说你觉得很挫折想要退却？一开始那几天大概3天是非常挫折，因为觉得说就是同学怎么就这样离开了，然后也真的差点有想过要放弃，可是后来我们知道他在脸书上最后发的文是还有那个密码，在暗示说希望大家可以救救台湾，救救台湾教育，然后希望部长退回柯刚。那我就觉得说这个是他算是最后的遗愿，那我怎么可以在这个时候退缩？说对不起台北的同学，也对不起他，所以我们坚持把他走完。你后来怎么会带着他的项链一起去走？这就是台北的同学后来有跟他妈妈做联系，他就是有跟他提说这个想法，让他妈妈同意，所以就把他身上一些饰品，就是请同学坐火车下来给我，那也就是希望说可以带他一起走完。因为我有看到一张照片，你是把他的项链放在花莲的一个海边，对不对？对，我放在清水断崖，清水断崖的那个石头旁边那个石头上面嘛，对不对？然后拍了一张照片嘛，对，就是这一条吗？对，上面有他的绰号，对，那你都没有观察到冠华之前有任何的异样吗？冠华其实还好哎。对，这还好啦。因为他你看几天前才来上过我们节目，对，我们也没有人可以发现。那你怎么看周天官那个事情？我后来有。因为我那个时候不在现场嘛，后来是透过伙伴口中才知道现场情况。不过，我就对他认识，我们之前开会，他其实很安静，平常也都不讲话。我也没想到，哇塞，那个新闻画面怎么会这样子这么猛？对，他之前就有来过了。有我们当然是开过很多次会才会有那个抗议的这些行动，对。所以天官一直都有参与，就对了。有，可是他很安静，都没讲什么话。那我后来，所以他爸爸妈妈搞不好也不知道他有来，对不对？不知道，这就不知道了。对啊，我后来有跟他聊，那其实我认为说这个就是一个转捩点，高中生独立思考的一个转捩点。他从之前他新闻说他参加过白色正义联盟，对，然后反反服贸，可是到后来他认为他自己的脸书上发文说，以前是他被他爸妈洗脑，被国民党洗脑，他好不容易醒了，所以
然后对啊，也有人说为什么参加白色正义联盟就不能反课纲？嗯，对，所以我觉得他改变了，那他是真的改变，是真的改变。因为有些人在网络上是攻击他说他们家在演戏。哦，对，嗯。可是我就觉得这个太夸张，没有这么阴谋论。他才跟我一样17、18岁，嗯，没有必要搞这么心机的事情啊，对啊，嗯，而且还演那么像。对啊，因为他之前开会也都有到了。哦，如果他不是那天突然出现的，对啊，对对对，哦，他不是那天才突然去参加的，不是不是不是，你看大家都不知道这个事情，对啊对啊，那你接下来呢？我接下来，嗯，开学之后，对，就是说对反课纲这个事情有什么打算吗？嗯，其实也不可能退回课纲了嘛，那我就是打算到学校，我们自己育成的 team 会再办几场说明会。其实你们没有，你们这个汗呢没有白流，至少现在有60%是用旧课纲，对，也就是逼到一个新旧课纲能够并行。课本啊，应该是新旧课 本。对，我觉得那已经是很大的一个。你们学校是选新的还是旧的？一个取得的一个成绩。旧的啊，所以学校是育成是一开始就选旧的。一开始，对，应该公民课就是旧的，因为我们公民老师很多也是那个公民教师行动联盟。那你觉得你这样子走27天啊，参加这个反课纲的环岛苦行，嗯，你觉得你最大的收获是什么？最大的收获，嗯，我们让很多不知道这个议题的人知道，而且我们都会加入脸书嘛，加好友就当好朋友这样子，我就会发现很多民众，就是我们发文学认识的民众，他们本来不知道这个议题，到后来开始会了解。我看到他脸书，从本来是吃喝玩乐打卡出去玩的文章，到后来会分享我们课纲的新闻，甚至是其他社会议题的社会时事的新闻。那我觉得说，让一个本来将政治社会时事置身事外的人开始介入，甚至投付出心力来参与这些运动，那这就是我们这趟旅程最大的收获。我看到叶斌，我就是讲，20年了，咱这个少年，唔知变做什么款，咱搁看会到呢，吼，变做什么款的人，安尼至少我们在他17岁的时候也跟他访问过。我觉得我对他的评价是，他将来只要冠哲，将来只要他想做什么事，他一定会成功。因为这么困难的事情，对，27天这么困难，他都可以做完。而且我告诉你，17岁是什么样子。将来都可以评估得出来，应该是寂寞的年龄。没有没有没有，17岁，因为我记得我当年访问谢霆锋的时候，他才17岁，嗯，他跟其他两个演员来，那时候我们跟赵帅就觉得说这家伙一定不一样，嗯，果然他后来做的就是很有自己的想法，而且很笃定。哇，那个在17岁的年轻人身上看到，那是真的是很会感动。我昨天跟他讲说，我昨天跟他讲说，17岁我都在想女生。那你怎么知道他没有想？他怎么？他也有想。我是专心的想。经过广播访问他，再加上他上哇哇之后，我跟许爸爸讲，跟许妈妈恭喜你嫁出。尬出一个很优秀的音啊，嗯，你看看他讲话的逻辑层次，嗯，好，你看他的理路清不清晰？对啊，这绝对是家庭教育很会有一定的程度，才会有可能让这样的小孩出来。再来他17岁，他培养多大的勇气啊？嗯，咱讲起来了，有当时要叫人去行一工啊，咱得做犹豫。对哦，他27天呢，嗯，对不对？而且影响很多，所以我跟他讲说哈，这个这辈子也会是你的勋章啊，嗯，好。你后摆恁孙啊一定会讲，我若讲有够够，嗯，迄阵吼17岁就改变台湾了，嗯，真的。哇，伊做阿公的时阵，咱拢怕够了，避酒油啊啦，怕够。来，我们先休息。那天你们回来那一天，因为下大雨嘛，段宜康有去教育部前面嘛，哦，真的，对，然后他。好，当年轻人在喊说自己的国家自己救的时候，其实有很多的长辈跟前辈是觉得那你们好了，对不对哈？可是，一直到股票大跌，然后呢，经济这个成长指数一直下修的时候，大家才惊觉说，真的自己的国家要自己救了哈。再不出手，我觉得我们每个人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我先讲一下，像90年代那个台湾经济起飞，大家都很羡慕。那个其实不是一个很特殊的经济奇迹，那个是一个经济学上一个必然的现象。第二个是台湾人口红利最强大，就是正起飞的时候，几乎所有的国家哦，在历史上哦经历过那个时期的，那个国家经济都不会到太差，因为你人力起飞有劳动力，然后外国热钱进来，只要给你一段时间，比如说从70年代到90年代那个20年时间，让你培养整个产业，你有钱有人又有经验，那你只要那个。政治上不要太夸张，那个经济基本上都会很好。是讲咱的迄个好，应该好啊，够好啊，做好，较延续较久的嘛。
啊，那个开掉啊。啊，不过迄无法度，因为迄人吼，迄、那個、因为咱我们讲咱台湾为止，这历史必然的对吧？对，那个是必然，就是一个国家也会从年轻啊壮年到老。嗯、所以就买囡仔出息了，唔对了，对。剩有我这个世代，从我这个世代开始就差不多，就是开始差不多是台湾吼，就我中年的时候，差不多是台湾正要往下走。这边呢？阿伯都变苦行啊！阿伯，你啊，讲哦，这是台湾，因为你未来吼，你很多是网络的世界，所以你不能够局限在台湾，你是往全球去发展的啊，这样情况可能就不一样了。嗯，但如果你用以前的思维还放在台湾，那情况可能没有到那么理想，因为你看，像比如说最典型，我们台湾很常在走日本的前身那样的概念啊，大家觉得说，其实真的是差不多，像你看很多岛国，英国也是，日本也是，他们几乎是这样的模式，几乎是一个必然的现象。那很多人觉得说现在经济好像很差的情况，但我会说了，就是说像现在股票在大跌，对吧？比如说你说台股，刚刚看跌190点，因为昨天道琼也跌了350啊，嗯，所以台湾如果你让这个模式去跑，就亚洲国家几乎都会跌了，嗯嗯。但是很多人会觉得说好像是台湾本身比较差，但我必须要说了，很多人是说你来讲一个国家经济是一口井，啊，你在这个井里面看这个井。就好像井底之蛙，阿里亚绕过很多井一起来看，像比如说今年台股大概是从4月多开始跌，就万点，现在7000多嘛，大概跌20%左右，20几%。但是你同时看欧洲的德国、法国、英国、荷兰，欧洲四大股市，还有美国三大指数，还有东南亚一些国家，其实股市几乎4月以后全部都在跌。中国比较晚，中国可能到6月开始跌。所以我认为说它的现象其实不是只有说台湾有，只是台湾的情况跌的比人家更多，可能别人跌了10几%。像你看台湾今日南韩也在跌，对，只是别人可能南韩未来恐怕会跌更多，对，有可能会跌更多。所以如果说那个情况是别人可能没有那么，就是有也变糟啦，但台湾变得更糟这样的情况，就是我们好像把以前的那个优势都给花掉，哇，这是干不好的收窄啦。那其实接下来哦，因为今年是一个比较特别年，大概跟1994年有点像。那如果用1994年那个情况来看，其实今年下半年搞不好会是还比较惨的情况。为什么我们的股市都没有量？其实今年万点算是还不错了吧？过去几年是没有的，所以我们也不能说今年真的比较差。因为我在跑新闻的时候，那是大概民国78年的时候，那时候股市最好嘛。民国78、79年，台湾的股市都12000多点。那时候我记得我跑刚开始跑的时候是140家上市公司，后来大概叫增加到200家哈。那12000点的时候大概是200家，那时候的200家一天的平均成交量是2000多亿。平均哦，哈。所以一天可以分多少？大概可以分10亿啊，差不多。资本市场是筹资嘛，你上市就是为了筹资嘛。基本上市上柜中间规定，它数量是2000几啊。台湾的我讲，我有用做外国的股市，你用做外国嘛哈。台湾的上市上柜加起来已经快2000家了。我跟你讲，美国吼道琼斯嘛，那2000几年。好，那2000多家，我们现在成交量多少？像昨天是我记得是800亿左右，前天是破千的，前天是1000多亿，涨起倍霸，只要倍霸四十亿左右。最近大概都在1000左右上上下下，拢7倍8亿，拢7倍8亿。你想一想哦，2000家上市上柜，然后800亿，等于是一家只能够分多少？你说多少？平均4000万，2000家上市上柜，其实无济啦，对不对？剩起加少啦。以前是10亿，现在是4000万啊！我去资本市场上市就是要人家筹资啊，可是我根本筹不到资本啊！你等于民间储蓄率还是很高啊，那钱就不进去啊！对，因为你股市要成长，你也可以导行运营，你预期它会涨啊，但你看不到希望，六个没几个倍嘛，对哦，对嘛，所以你这个我感觉现在，因为你知道现在不同了，现在的那个曾明忠是不是？对，金管会主委，大刚都你行为的是讲要把量冲高，要把量冲高。我讲那个是对的啦，没有量，但你不好，有可能带量下跌啊。对对对。好，我讲做股票的人，永远都是安尼一到钱好赚嘛。对啊，对啊，对啊。安尼是无钱好赚嘛。好，这样，所以呢，就是要冲量。那我们为什么量都出不来？上市公司看起来那么大，照理说，如果是这个量，这个加速是以前的10倍呢？所以，对不对？所以以前的10倍，照理说我们现在成交一天应该上兆了啦，但是我们竟然比以前还萎缩了。我感觉现在那个整个市场的给人的信心程度是，对啊，为什么没有信心？但我就说了，我觉得那个是你那个这个国家已经经历过那个最巅峰的时刻，所以你后来周醒来的效益
已经没有办法带给人们，就是说这个股市可以长期往上跑的情况，因为你的经济上面没有一个很理想的表现。未来嘞，那我认为说未来难度会变得更高了，因为其实现在应该是台湾哦整个发展条件最好的情况，因为你大概是人口红利达到历史上的巅峰的情况，以今年或去年来讲，大概是巅峰的情况。什么叫什么巅峰？就是说我们说劳动人口比例占的是一个最高的情况，哦，代表说现在可以工作就业，产生生产力，产生消费力最强大的时刻啊，会搞成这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子。但我只是说，在按照其他国家，像你看日本1990年代，它是一个最强盛的时刻，啊，过那个红利的点。后来就再也没有好转，为什么？因为后来人口会减少，民生消费冲不起来，那个经济很难冲啊。但现在其实台湾还算是一个相对是比较不错的点，就是我说基本的材料啊，这菜是袂歹，啊，不过你炒起来好食无？再改看。啊，这个进户为政策有关的不？我认为说一定有它背后影响因素，基本上是有，因为就是我说了，你在投资股票的人，其实你看不到什么。台湾产业有什么它特别大的爆发力？另外，看洪秀柱推的中小企业发展条例，什么加薪、扣税、抵税啦，还有什么什么证券，他最近也有一些想法，觉得有用吗？其实有一种话哦，在我们网络上很常讲的时候，你可以讲一堆，讲一分钟、两分钟，甚至半小时都可以，但是好像跟没有讲一样。那个概念是差不多的，就是说你让用这种为一种，你应该明白意思嘛？就是很官方的说法那个模式，因为其实股市吼，你真的会不会去投资，是它到底有没有让你有利可图？对，如果有利可图 ，cover 掉那个成本，其实你是会进场的。对，没错，对嘛？就算是乐透那个成本那么大，你还是会嘛？对吧？因为一翻两瞪眼，可能就没有钱，也有可能有很大的收入，你还是会去投。为什么？因为你有潜在利润，你还是看到那个希望。但台湾的股市是。没有的情况，所以像我在做投资，我不做台湾，都是做外国的，因为我觉得外国看到希望，但台湾的目前为止看不到。问一下伟汉哦，因为你也跑党政哦，就是那个洪秀柱推出了那个政所税，又把它改回来嘛。其实改回来也不是说不可以啦，我讲实在，如果你发现错的话，改回来不是不可以，因为跟原方案大概差不多啦。好，就是以前的股市差不多哈。我是讲至少嘛，总统嘛爱讲回一个系列，你以前讲讲改革啊，讲污噶。成交量萎缩300亿每天，然后税收每年减少300亿，好，啊，你这个叫改革啊，你至少跟人家道歉说啊，我恢复原状啦。其实洪一哥讲这个讲好多年了，对啊，但是问题是马英九他就是做了，可是做了以后现在成效不彰，那洪秀柱他等于是。另类跳船呐、啊，他必须要做出区隔嘛。那你看现在那政府机关的相关的，像是因为他只是在打马英九耳光啊。对啊。但是问题是，洪一哥你讲的这个，就是现在大家对于他所提出的这个政策哦，可以看得出来，一般民众的反应不是非常热烈。那是行政单位他也被迫，因为选情的关系，要去配合他说，我们也支持。那朱立伦当然当初也支持，可是大家会有一个疑虑，就是马英九支不支持？你讲这个有什么用？对，因为接下来也不是。也不是你要当总统，对，所以就变成大家会去再选不上，对，大家会去反省。刚才洪哥讲，就是说，那如果过去这几年这个财经政策的确是需要被检讨的，为什么要搞到都已经鱼死网破了才要？对啊，对，那因为失去的不是一个党，不是一个政府，是全台湾的经济。那问你一下，因为我是看周景文写的啦，他说吼，现在连那个金普聪，都不接马英九电话了。他自从去美国那么什么旅游，然后心脏开刀以后看病以后，他说每次都撑病，然后不拒绝他电话。他们分手了、哦？没有，景文杰写这个我不知道他消息来源是什么、啊但是我的理解，你说金普聪要不接马英九电话，啊、除非是周慧婷把电话抢过去不让他讲啊。我相信他们是不会找不到对方啊，因为毕竟。很重要一点，他们两个是不可能脱的钩啊。接下来马英九他卸任之后，所有可能要跟他在追溯的，在法律上也好，或是在过去的施政上有没有什么政治责任也好，金普聪跟他是不可能切割的啦。那当然，景文杰写的这一篇可能是要告诉人家，就是说这个团队已经倒了。好，连他最心腹的人都已经不想帮他。其实我觉得金普聪现在也帮不了马英九什么。你从这一次现在目前国民党提名的过程，还有现在洪秀柱民调上不来，马英九无能为力就可以看得出来。他已经是确定是后马，而且是跛脚，他已经无能为力了啦。那至于金普聪的那个身体的状况，我之前也跟洪秀报过，他是真的心脏真的是影响他整个归狼 hiki 啦。所以他真的是想要再出来帮马英九什么？我感觉人拢会做唔对，但做唔对，你嘛至少讲回一个系列，你看讲股市讲影响偌大，个人也被人家被他影响到了，财务啊，财务效果。
哦、收税，国家也被你影响到。你是你是当初多少行家跟他讲说，你唔通安尼步，安尼步会倒。对啊，啊就不爱听啊，唔爱倒啊，一边黑箱的黑箱，一边白箱的白箱。对了，这个总统的财经政策倒是也没有黑箱白箱问题，就是他的方向，可是他大家看起来方向是错误了。嗯，不过洪毅哥，我补充最后一句，就是他不会觉得他做错了，嗯，他会觉得是大家没有看到他做的方向是对的，然后大家只批评了就是大家批评的那个方向，嗯，他永远都坚持他做的事情应该是对的。他会说，你看全球。大家都受影响啊！你不要看到台湾跟过去比，你看全球都一样嘛。要不是因为我这个政策的话，台湾现在会更惨。可是台湾是全世界几乎是最弱的呢。第20几%真的比重很，算蛮高的，以其他国家来看呢、啊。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可是你看这个洪秀柱的上来，行政单位其实很着急，因为马英九还没变。就真我们好节目。的这个时间不是剩很多哈，那我们请这种专家来哈，就是要简洁利落有答案具体哈，你也知哈，你去美贝里边，嗯，我让安来舒克啦，因为一般我们还是希望说跟着政府的主轴做，那我想央行彭淮南他已经很明确，应该是他也不希望国家经济变得比较糟糕，嗯，那以目前台湾的出口产业来看的话，说真的，台币贬值对出口是比较有利的，我想这个大家应该。毋庸置疑的情况，因为没有出口就没有进口，所以还会再贬就对了。所以你就是你放台币贬值，说真的，对经济的成果效果是最好的情况。那台币贬值有一个好处就是，变成你只要持有了外币，你那个外币相对都是成长的嘛。因为如果你这国际上这个货币对美元可能不见得成长啊，可能美元还是很强。但是如果你的本国货币是跌的，你投资什么外币，基本上相对来讲都会是一个。所以台币有个贬没了。我那时候还是会啊，因为这个是32.6几啊呢，这几盒都心照不宣的概念，哎，就是我不能够明，他不能够明确讲，不要明讲，对，但是一定得这样做，因为大概心照不宣会到什么数字？我那时候你看时间就好，就是说如果在比如说在美国大概圣诞节，或者是欧美国家大概圣诞节算是消费比较旺的时候，说真的，你要拯救经济最好就是在年底之前。所以我如果说你放贬到年底是一个很正常，所以你不要去估价位，你大概估一个时间点的情况，因为说真的啦，经济成长率是跟去年同期相比，对嘛，用今年第二季第三季嘛，啊你经济好歹是跟去年第三季相比，你去看记录齁，去年的第三第四季那个数据是很高的，你要比今年要比第三第四季还要更，去年第三第四季还要更高，要什么做法让数据也要在超越前值，那你要超越前值，我说错了，所以台币还是台币大跌，效益会比较好。日元呢？贬够了没？我们说短期内不太会有大幅度的贬值，我说对台币的部分，因为你只要说，我就我刚刚说的，你台币啊贬，你其他外币被你其他外币被贬赢台币哦，难度其实相对比较难。那这个情况下，你投资什么外币大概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除非啦，就是你碰到人民币那种了。就是他央行做黑箱的动作嘛，对，没有黑，他有黑箱哦，以后你会常碰到了，就是他这个做法可能就是让你一瞬间会有骤贬的情况，但是其他大部分的国家其实那个政策都很透明嘛，就是什么开会就按照会议的日期啊宣布这个会议的动作，所以我认为说短期内影响不会到太大，就算我们说今年哦，可能9月份，或者比较晚一点，可能美国有做升息。那如果美国做升息，我预估其实台币还是会做贬值啊，这样的情况几率比较高。那我说就是回到刚才问题，只要台币贬得起，其他货币还来得多，你投资外币，加不起。所以台币呢，小可有升值，我都爱去买啊，对不对？啊，你爱买着升值的，才有机会啊。系啊，系啊。啊，不过大家拢安尼讲啊，啊，不过真正咧升值是你等到不会加倍嘛，对吧？所以讲总控是安尼啊，对啊。但我说了，就是到年底前，如果你真的为了我们说为了选举也好啦。啊，你为了经济数据漂亮，为人民造诣，就是为人民真的好也好啦。说真的，台币贬值其实应该是一个心照不宣的情况，因为你应该可以看得出来，最近从这个月以来，台币的贬值应该是全世界都是有目共睹的，这个贬值的速度很快。虽然我们承认整个东南亚和东亚，从韩环到说或中国，甚至我们说整个东南亚，大概汇率几乎都在贬值。昨天越南币也贬了，对吧？外汇管制也放贬了这样的情况，就是放贬这个角度也是一个
必然的，而且哈，从你如果从投资投，我们会放扁吗？也其实哈，如果你啊，扁到了，你其实一般民众可能没想啊这样，啊，不过你啊为投机市场来想哈，如果大家都在扁，啊你不扁，你的价值相对高，对，人家回来投机客群那赶紧放空啊，对啦，这个是那1996亚洲金融风暴对类似的概念嘛，所以那些彭伟朗伯克你讲讲啦。那问一下许冠泽，你说你有在打工哈？你打工一个小时是多少钱？120。哦，就是基本工资，就是后来调7月1号上路的那个基本工资。做什么？120。火锅店外场，火锅店做外场。那你一天可以做几个小时？基本现在暑假我环岛请假一个月，那接下来就去上班，应该是开学，然后就是放学时间，可能六点开始到10点下班这样子。一个礼拜做几天？看店长怎么排。你们家应该经济不缺钱，你为什么要打工？你打工的时候应该要背这个。那个，在你一个月打工可以赚多少钱？1万多块啊，对不对？也差不多，差不多。所以你打工的动机是什么？我是觉得，当然爸妈的钱其实零用钱我够，因为公务员其实还好。但是我觉得自己赚钱花起来比较有成就感，而且也比较不会花的有点惭愧的感觉。不用看人家脸色哈，啊，对，想环岛就可以环岛。哎，各位板龟口都跟他呛许先生啊。对啊，这笑脸也真正无用气，赞。不知道社会的险恶。然后已经做了超过他这个年纪应有正常的，就大部分人的行为啦，算是很不错的。很不错。哎，巴黎口了，安娜未来的经济对他来讲呢，就是我觉得啦，就是我这个世代以后的。真的，你就是要放远全世界。其实不是，我们上一个世代还已经想要放眼到另一个国家嘛，比如说放眼到中国嘛。啊，我们这个世代就变成你要放眼的不只是中国。因为其实很多范例都做给你看嘛，像以色列啊、瑞士这些，我看媒体也讨论很多了。他们其实都不是只有放眼中国，啊，国家也不大。但是他们也是可以做到全世界，所以其实我觉得是蛮有机会，而且网络的模式吼。你卡没给他搞，你两个让搞啊，心智给他搞，嘿，心意其实咱做这起码做优秀的囡仔吼，拢离要么上海，要么新加坡，要么曼谷，要么香港，要么在这个西方的城市，他们都在那边工作，啊，事实上都有很高的收入呢，算是不错啦。因为其实那你囡仔素质其实不差了，其实你啊，在外国吼，尤其依靠国家，其实工作的收入比台湾其实是好，算袂歹。因为我以前去澳洲、去新加坡、去美国，我拢有。这国，而且中国嘛，中国我也在国里面也有工作过，所以这几个国家我都待过。那其实说真的，效益其实未必到很高。我那天啊，有一个朋友，他是在大学教授教电池的，他应该是真优秀，应该是读伯克莱，啊，读电机的。那后来呢，本来是要去 Google， 后来那个他没有去 Google， 他就到另外一家公司，那家公司给他一年，哎，刚毕业哦，给他一年16万5000块美金。的年轻人没有啊，税很重啊，不是税很重，可是他还是算高哦，在美国这样算中高收入了，年薪台币500万啊，年薪台币算中高收入，对，真的啊，欧元也卖几倍？你如果啦，你啊，我讲你也是要有两种方法，你也是要去旅游的，我你也当考虑。因为你可算你到一定爱用你可算可能你也无谈，你嘛是会开掉嘛。但是如果说在考虑，就是我如果要做长期投资这样的情况下，到年底前，我觉得是就是我说一样是可以的。但是等到明年的情况，它情况就比较不同。因为欧洲也有在印钞票嘛。它这个印钞票会暂时应该就会停下来。他们也在货币宽松。对，他们就会停下来。那个时候你就很难讲。但我相信哦。大部分的投资人拢做短线的啦，我说今仔讲啥，伊明仔载个袂记啊。卖讲到明年，我讲到年底，伊可能个。啊，那宏达电你也去买未？哈，宏达电你也去买？我规岛拢无咧买，我个会插宏达电去跟。哦。对吧？我继续讲啊，就是你放开全世界很多企业，比如说美国纳斯达克，或 S&P 500这些企业，说真的，你有会当投资这企业，你个袂想要看台湾这企业？我唔是讲台湾的企业拢逐间拢歹的，是讲这整个环境和表现。没有像美国那么有爆发力的那样。来，先休息一下。整生意，本来有好，欢迎回到我们的现场啊。那么这个实在是真的不想再讲洪秀柱的事情了。可是就每天还是有很多的这个新闻了，毕竟是总统候选人嘛，哈。那怎么可能他这里应该是苗栗是他的大票仓，对不对？
说吃完便当，然后人去楼空啊，不然吃完便当谈完了，候选人走了，不然还有多少人留在现场？因为他原本的行程是吃完便当之后，后面还有一个座谈会，嗯，那突然取消了，那取消所以人就走了，可是这个照片这样子放，就会觉得说好像他很没有人气。这人气是一个问题，另外一个就是说你其实应该这样问你嘛，你们跑过总统候选人的行程，可以按时间还可以提前走的有没有？没有，几乎都是 delay， 都是到幕僚到旁边一直催说进来进来，后边后边够行程，因为你行程这个东西，因为总统候选人行程排得很紧哦，你只要前面一个 delay 五分钟，假设你今天有十五个行程，你第一个行程如果 delay 五分钟，到第十个行程可能会变两小时。那会不会是这边是自己的票仓，所以呢就提前走？赶下一个，他在苗栗有票吗？没啦，其实伊迄餐点，我感觉爱该把费吃到饱的啦。哎，你人可以留落来，这是幕僚的。食到暗顿嘛，家己一直去去去，一直去去，一直去扛咧。人可以留的，是伊他幕僚餐点买错。而且，比如说有三十道菜，你一次只能上一道，因为你为了吃到三十道，你就会一直留在那边。啊不，因为你便当一个不够，你可以吃两个，安尼人可以留落来。明姐，1999年的时候，我跟晃哥一起跑那边。那个时候哪有时间看他吃什么饭、啊？对啊，有时候便当都在车上吃。这种便当会哈、喔，这个便当放在那边，好，或是说刚才就会讲把费都不管，阿扁一来，谁还管吃饭啊？全部都停下來，冲上去啦，对吧？拍照，马英九也是一样，然后一直弄到已经最后一秒炸到你干，就啊，哥哥行不行？哥行不行？哎，你马来，那我过来供着，再外配啊，再问见啊啥，都弄好了以后，真的都没办法，他也没有办法吃饭，阿扁没有时间吃饭，他已经在车上的时候赶快爬一下干面或什么、然后离开了以后，大家说哦，弄完了以后，熟悉啊，弄个包花艺啊，大概再开始吃饭。然后说他这个场合、离开之后，候选人离开之后，所以选民才有空吃饭。熟者为重嘛，如果今天你是政治明星，大家看到你，因为你很难能够看到他嘛，所以你看到他的过程，你怎么会记得吃饭？你当然就是。但如果说今天是因为哎爱来哦，我便当哦，吃饭是比跟他见面重要的时候，那大家当然就是我吃完饭了，我没事了。然后其实那一场是有安排一个多小时。那大家在便当会过程当中可以跟洪秀柱谈一谈有什么意见，结果饭也吃了，洪秀柱也坐在前面啊，没有人有意见，那我们就是来吃饭的，没什么要讲的啊，那我就走了。那记者在旁边发稿，因为对记者来讲发稿是最重要的，吃饭是其次，我稿子不回去我来干嘛，所以我就发稿。可当我发完之后发现哎、已经人去楼空了，因为这个场并没有继续有人要跟他会谈。我问一下冠哲哈，那是洪秀柱万一啦哈，他想跟你聊聊，你会不会去？我会去啊，这其实无定做这样，我也想要参加。对啊，给本岛朋友加。哦，洪秀柱跟他的对谈，对不对？有机会跟他见到。这个是有不错的、啊。对啊，你看这小孩子多有勇气，真的，他就想跟他谈。我跟你讲，洪秀柱反而不敢。我在广播，我也是正式邀请，而且我的助理打电话去邀他，所以要跟他对，跟他专访，他就是拒绝。其实你应该是来挖这种票。对，就是你接受所有的挑战，这表示你要选总统嘛？你在拒绝什么？我不是说他拒绝我生气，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说这不是最好你表达那个什么你的政策理念的时候吗？哇，对不对？啊，他竟然拒绝我，那起来形容我乱讲起来了。年晃啊，这个伟汉，你看过很多场，好、这款场合应该都不至于发生啊。那么人那乌砍砍，大家拼命抢着要签名、要拍照、要干嘛、啊？后来你党部都没敢发动哈、不是这个跟刚刚就没发动有这么多人吗？有啦，有发动，可是就是你没有办法激起热情。这跟刚刚就宇讲的一样，洪一哥可以无限的投射的仰望，因为那个都是要观其眼。对，观其行，听其言，然后再来就是说，其实还是要维持你们自己独立思考的这个判断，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冠哲，你们在环岛苦行的时候，收到冠华的噩耗嘛？那时候你们是更加激励你们要走去做，还是说你觉得很挫折，想要退却？一开始那几天，大概三天是非常挫折，因为觉得说。就是同学怎么就这么就这样离开了，然后也真的差点有想过要放弃，可是后来我们知道他在脸书上最后发的文是还有那个密码，那个暗示说希望大家可以救台湾，救台湾教育，然后希望部长退回各岗，那我就觉得说这个是他算是最后的遗愿，那我怎么可以在这个时候退缩？除了对不起台北的同学，也对不起他，所以我们坚持把他走完。
你后来怎么会带着他的项链一起去走？这就是台北的同学后来有跟他妈妈做联系，哎，啊，他就是有跟他提说这个想法，让他妈妈同意，所以就把他身上一些饰品，就是请同学对请同学坐火车下来给我，那也就是希望说可以带他一起走完。因为我有看到一张照片，你是把他的项链放在花莲的一个海边，对不对？对，我放在那个清水断崖，清水断崖的那个石头旁边那个石头上面嘛，对不对？然后拍了一张照片嘛，对，就是这一条吗？对，上面有他的绰号，对，那你都没有观察到冠华之前有任何的异样吗？冠华其实还好哎，对。这还好了。因为他你看几天前才来上过我们节目，对，你有没有人可以发现？那你怎么看周天官那个事情？我后来有，因为我那个时候不在现场嘛，后来是透过伙伴口中才知道现场情况。不过我就对他认识，我们之前开会，他其实很安静，平常都不讲话。我也没想到，哇塞，那个新闻画面怎么会这样这么猛？对、他之前就有来过了。有我们当然是开过很多次会，才会有那个抗议的这些行动。对，所以天官一直都有参与，就对了。有，可是他很安静，都没讲什么话。那我后来，所以他爸爸妈妈搞不好也不知道他有来，对不对？不知道，这就不知道了。对啊，我后来有跟他聊，那其实我认为说这个就是一个转捩点，高中生独立思考的一个转捩点。他从之前他新闻说他参加过白色正义联盟，对，然后反反服贸，可是到后来他认为他自己的脸书上发文说，以前是他被他爸妈洗脑，被国民党洗脑，他好不容易醒了，所以，然后对啊，也有人说为什么参加白色正义联盟就不能反课纲？对，所以我觉得他改变了那。他是真的改变，是真的改变。因为有些人在网络上是攻击他，说他们家在演戏。对，可是我就觉得这个太夸张，没有这么阴谋论。他才跟我一样17、18岁，没有必要搞这么心机的事情啊。对啊，而且还演那么像。对啊，因为他之前开会也都有到了。如果他不是那一天突然出现，对啊，对对对。他不是那天才突然去参加的。不是，你看大家都不知道这个事情。对啊。那你接下来呢？我接下来，开学之后。对，就是说对反课纲这个事情有什么打算吗？其实也不可能退回课纲了嘛。那我就是打算到学校，我们自己育成的 team 会再办几场说明会。其实你们这个汗呢没有白流，至少现在有60%是用旧课纲，对，也就是逼到一个新旧课纲能够并行。课本啊，应该是新旧课本。对，我觉得那已经是很大的一个。你们学校是选新的还是旧的？一个取得的一个成绩。旧的，所以学校是育成是一开始就选旧的。一开始，对，应该公民课就是旧的，因为我们公民老师很多也是那个公民教师行动联盟。那你觉得你这样子走27天啊，参加这个反课纲的环岛苦行，你觉得你最大的收获是什么？最大的收获，我们让很多不知道这个议题的人知道，而且我们都会加入脸书嘛，加好友就当好朋友这样子，我就会发现很多民众，就是我们发文学认识的民众，他们本来不知道这个议题，到后来开始会了解。我看他的脸书，从本来是吃喝玩乐打卡出去玩的文章，到后来会分享我们课纲的新闻，甚至是其他社会议题的社会时事的新闻。那我觉得说，让一个本来将政治社会时事置身事外的人开始介入，甚至付出心力来参与这些运动，那这就是我们这趟旅程最大的收获。我看到叶斌，我就是讲，20年了，咱这个少年，你们在变做什么款？咱搁看会到呢，哈，变做什么款的人？至少我们在他17岁的时候，有跟他访问过。我觉得我对他的评价是，他将来只要冠哲，将来只要他想做什么事，他一定会成功。因为这么困难的事情，对，27天这么困难，他都可以做完。而且我告诉你，17岁是什么样子？将来都可以评估得出来，应该是寂寞的年龄。没有，17岁，因为我记得我当年访问谢霆锋的时候，他才17岁，他跟其他两个演员来，那时候我们跟赵帅就觉得说，这家伙一定不一样，果然他后来做的就是很有自己的想法，而且很笃定。哇，那个在17岁的年轻人身上看到，那是真的是很对，会感动。我昨天跟他讲说，我昨天跟他讲说，17岁我都在想女生。那你怎么知道他没有想？他怎么？我也有想。我是专心的想。经过广播访问他，再加上他上哇哇之后，我跟许爸爸讲，跟许妈妈讲起来，你干什？尬出一个很优秀的音啊！你看看他讲话的逻辑层次，
嗯，好，你看他的理路清不清晰？啊，这绝对是家庭教育很会有一定的程度，才会有可能让这样的小孩出来。来他十七岁，他培养多大的勇气啊？嗯，咱讲起来了，有当时要叫人去行一工啊，咱得做犹豫。对哦，他二十七天呢，嗯，对不对？而且影响很多，所以我跟他讲说哈，哎，这个这辈子也会是你的勋章啊。嗯，好，你后摆你孙啊一定会讲，我若讲有够搞。嗯，迄阵吼十七岁就改变台湾了，真的。哇，伊做阿公的时阵，那拢怕过咯，变酒油啊啦，怕过。来，我们先休息。那天你们回来那一天，因为下大雨嘛，段宜康也去教育部前面嘛，真的。对，然后他。好，当年轻人在喊说自己的国家自己救的时候，其实有很多的长辈跟前辈是觉得那你们好了，对不对哈？可是，一直到股票大跌，然后呢，经济这个成长指数一直下修的时候，大家才惊觉说，真的自己的国家要自己救了，再不出手，我觉得我们每个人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我先讲一下，像九零年代那个台湾经济起飞，大家都很羡慕，那个其实不是一个很特殊的经济奇迹，那个是一个经济学上一个必然的现象。那个是台湾人口红利最强大，就是正起飞的时候，几乎所有的国家哦，在历史上哦经历过那个时期的，那个国家经济都不会到太差，因为你人力起飞有劳动力，然后外国热钱进来，只要给你一段时间，比如说从七零年代到九零年代那个二十年时间，让你培养整个产业，你有钱有人又有经验，那你只要那个。政治上不要太夸张，那个经济基本上都会很好。是讲咱的迄个好，应该好啊，搁好啊，做好，较延续较久的嘛。啊，那个开掉啊。啊，不过迄无法度，因为迄人吼，因为咱我们刚咱台湾为止，这历史必然的对吧？对，那个是必然，就是一个国家也会从年轻啊壮年到老。所以就买囡仔出息了，唔对了，对啊。剩，我记得世代，从我这个世代开始就差不多，就是开始差不多是台湾哦，就我中年的时候，差不多是台湾正要往下走。啊，这边呢？阿伯都变苦行啊！阿伯，你啊，讲哦，这是台湾，因为你未来哦，你很多是网络的世界，所以你不能够局限在台湾，你是往全球去发展的啊，这样情况可能就不一样了。嗯，但如果你用以前的思维还放在台湾，那情况可能没有到那么理想，因为你看，像比如说最典型，我们台湾很常在走日本的前身那样的概念啊，大家觉得说，其实真的是差不多，像你看很多岛国，英国也是，日本也是，他们几乎是这样的模式，几乎是一个。必然的现象，那很多人会觉得说现在经济好像很差的情况，但我会说了，就是说像现在股票在大跌，对吧？比如说你说台股，刚刚看跌190点，因为昨天道琼也跌了350啊，所以台湾如果你让这个模式去跑，就亚洲国家几乎都会跌啦。但是很多人会觉得说好像是台湾本身比较差，但我必须要说了，很多人是说你来讲一个国家经济是一口井，啊，你在这个井里面看这个井。就好像井底之蛙，阿利亚绕过很多井一起来看，像比如说今年台股大概是从4月多开始跌，就万点，现在7000多嘛，大概跌20%左右，20几%。但是你同时看欧洲的德国、法国、英国、荷兰，欧洲四大股市，还有美国三大指数，还有东南亚一些国家，其实股市几乎4月以后全部都在跌。中国比较晚，中国可能到6月才开始跌。所以我认为说它的现象其实不是只有说台湾有，只是台湾的情况跌的比人家更多深，可能别人跌了10几%，像你看台湾今日南韩也在跌，对，只是别人可能沒有，南韩未来恐怕会跌更多，对，有可能会跌更多。所以说那个情况是别人可能没有那么，就是有也变糟啦，但台湾变得更糟，这样的情况就是我们好像把以前的那个优势都给花掉，哇，这是干不好诶。收窄啊，那其实接下来哦，因为今年是一个比较特别的年，大概跟1994年有点像。那如果用1994年那个情况来看，其实今年下半年搞不好会是还比较惨的情况。为什么我们的股市都没有量？其实今年万点算是还不错了吧？过去几年是没有的，所以我们也不能说今年真的比较差。因为我在跑新闻的时候，那是大概民国78年的时候，那时候股市最好嘛。民国78、79年，台湾的股市在12000多点。那时候我记得我跑刚开始跑的时候是140家上市公司，后来大概叫增加到200家哈。那12000点的时候大概是200家，那时候的200家一天的平均成交量是2000多亿。平均哦，哈。所以一天可以分多少？大概可以分10亿啊，差不多。资本市场用筹资嘛，你上市就是为了筹资嘛。基本上市上柜中间规定，它数量是2000几啊。台湾的我敢不敢？因为用做外国的股市，你用做外国嘛哈。台湾的上市上柜加起来已经快2000家了。我跟你讲，美国哦，道琼斯嘛，那2000几年。
那两千多家，我们现在成交量多少？像昨天是我记得是800亿左右。前天是破千了，前天是1000多亿。涨起被霸，像被霸细涨也左右。最近大概都在1000左右上上下下。拢七百八亿，拢七百八亿。你想一想哦，2000家上市上柜，然后800亿，等于是一家只能够分多少？你说多少？平均4000万。两千家上市上柜，其实无济啦，对不对？剩几家借了？以前是10亿，现在是4000万啊！我去资本市场上市就是要人家筹资啊，可是我根本筹不到资本啊！你等于民间储蓄率还是很高啊，那钱就不进去啊！对，因为你股市要成长，你也可以导行运营，你预期它会涨啊，但你看不到希望。六个没去加倍嘛，对哦，对嘛，所以你这个我感觉那个时代已经不同了，因为你知道现在的那个曾明忠是不是？对，金管会主委，大刚都你行为的是讲要把量冲高，要把量冲高，我讲那个是对的啦，没有量其实股市，但你不好有可能带量下跌啊。对对对，好，我讲做股票的人永远都是安尼一到钱好赚啊，对啊对啊对啊，安尼是无钱好赚嘛，好这样，所以呢就是要冲量。那我们为什么量都出不点，而且觉得蓝有点可惜，就是他没有跟着时代，他没有去跟年轻人有对话的能力，这件事情让我们觉得很扼腕。学生重点是黑箱嘛，反他黑箱的这部分嘛，而且违法。那你看，然后我们也一再讲说，你不要再讲什么饶过蔡英文，饶过小孩，那小孩听了就很反弹，都更不想跟你讲话。对，再来又讲说那张收据就一直放大，一直放大，小孩很讨厌被冤枉，没错，对。那个感觉真的是，我就觉得他越打，然后呢，这个小孩就越讨厌他们。没错，对对，他越打民进党，说操控他们，小孩就越讨厌国民党。这件事其实跟蓝绿真的没有关系，没有关系，他真的就是一个历史的专业的概念啊。那你这样环岛有人呛你吗？有，这些民众还蛮有趣的，就是他也会先问你说，你们为什么要反这个课纲？那我就会解释嘛，就跟发文宣的时候一样。然后我都先从程序开始讲黑箱，有的民众也很好玩，因为我程序讲了很多嘛，就是说检核小组啊，什么会议记录不公开之类的。他竟然听完跟我讲说，你知道那么多，不就没有黑箱了吗？我当下真的不知道怎么回答。对，就是会有这种来闹的啦。然后他听完，有其中让我印象最深刻的是一个阿伯，还是有外省腔，那在哪里？在屏东，屏东芳寮那一段，芳寮。对，他就是讲刚才那句话的那个阿伯，对，然后他后来就是说，他很佩服我这个环岛的行为，但是他无法接受重新教育部的学生那些行为，他说就是红卫兵，然后他一直跟我强调说，他一直问我，很想套我的话，说我到底有没有人给我们钱？我说当然，就是事实就是没有，也没什么好套的，对啊，然后后来那个阿伯。还是有带有点讽刺的口气说，我真的很佩服你们这些学生，他就离开了。这个是最呛的，其他都还好。那有很热情的吗？有啊，热情的，全程都有很热情的。就是送饮料、送水。包括那有人掏钱给你们吗？这个真的有。对，可是我们一开始真的都是因为我们少就不收嘛。对对对，当然对吗？你不要欺负小孩好不好？少我们就不收嘛。多才收嘛？没有没有没有，不管多少都不收啊。像之前那个，你怕收到蔡英文的啊？没有啦，对啦。像那个之前不是新闻有报，是有一个阿嬷寄到台中市政府，请林市长转交给我们，3万块啊，真的有寄来。其实讲真的，我们蛮困扰的，因为也怕又被人家做文章，没错。所以是不是又有人来操弄我们？对，但因为。其实这件事情蛮简单的一个逻辑思考，就想我们既然要出发环岛，要20几天的旅程，我们当然会准备好充裕的预算，不可能一开始就预设立场说我们要靠民众赞助的钱来维持，对啊，所以钱一定是够的，所以有时候民众给我们太多一直赞助，蛮困扰的。对啊，你就跟他说我们不收了，你转给我了。没问题。你知道27天花多少钱？27天17000-18000，哇，好省！一个人还是两个人？一个人，我一个人，好省。所以你们真的从头到尾都没有收任何路上有啦，民众有些这样真的有给啊，可是我们现在都有统计好，我会捐给屏东旭海的小学堂，它是类似一个那种乡下的补习班。对，我知道，不错，之后也会公开那个收据。他这样一天平均大概才花500块左右，对，你都住哪里啊？民宿、旅馆、亲戚朋友家，住跟吃而已嘛，对不对？对对对，亲戚朋友家也有了。但回来以后啊，这是他们回来，其实那天下雨，去接的人还蛮多的。在教育部，这个还是一部分。那个时候有拆断，我觉得我自己目测应该有破200-300
两三百人，对，两三百人像游行，是是。那回来，爸爸不是一直跟你说他要跟你深谈吗？啊，对，深谈了没？还没啊，还没啊，他太忙了，还啊。爸爸其实也在想要怎么跟你谈，可能是这样子。哎，回来睡几天呢、啊？其实还好，隔天真的睡到九点十点就起床了，嗯，没有说睡到下午，可能也习惯早起了。嗯，你是走了几天以后才跟爸爸妈妈联系？嗯，第一天就有报平安了。啊、哦，第一天对我第一天就住亲戚家就有。打电话了、嗯，你是你主动打给爸爸妈妈吗？没有，一开始都是他们打给。没有，我觉得爸爸还是很民主啦，啊、也很开明啊，不然被儿子叫许先生，对不对？早就给他轰出去了。其实现在是爸爸在躲他了，嗯，因为爸爸不知道怎么跟他谈，因为这个儿子太懂事了。嗯，那所以你这个坚持就是旧课纲嘛，哈、哦。是。那我们国土的最西边，你知道是哪里吗？你要考了哦！哎呀，国土最西边，你国三要考，你说高三要考试了，只考可能金门马祖嘛？啊，没有啊，台湾本岛，就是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就是三山甲两盆那边嘛。什么？三山个？好了，没有啦，就是金门马祖啊。金门马祖是最西边啊，对，三山甲两盆，那两个，三山甲两盆，对啊对啊，他讲的是那个新疆啦，新疆啊，对啊，那叫帕米尔高原的喷赤河。你们现在还有读这个吗？有读，但是他不会说是，不会就考试，不是必然会考，对不对？中国地理啊，那是中国地理、啊，对，算在中国地理，算在中国地理，有独立成册，对啊，对这点也是很不屑。为什么？我们台湾的为什么？我觉得应该把中国历史地理放到世界的世界历史地理，对，为什么要独立成册？我台湾人，嗯，那你这辈子有出过国吗？有，去哪里？厦门。一边一国，厦门对他来讲是出国，没错。厦门是出国啊，可是对很多人来讲是回国啊。小三通吗？是你去厦门，你走的就是本国人通道啊。他是小三通，从金门坐船去厦门哦。对，妈，爸爸妈带你去玩哦。哦，因为爸爸是金门人嘛，对对，所以他可以坐小三通。对，那我国最北边呢？富贵角。富贵角，你忘了还有一个彭佳屿。哦，那本岛啊，本岛。嗯，彭佳屿是我国的领土啊。我们课本里只会教到说就是本岛、啊，这也是我蛮遗憾的地方，就是说不会再讲到更深入、啊哦。所以课本没有告诉你彭佳屿是台湾的领土。课本里大部分都主要、就是、只讲本岛，主要都提本岛。那你这样子，这个如果大学联考真的给你考什么喷赤河啊，什么乌苏里江跟黑龙江的交汇界是我国最东边，那你怎么办？如果他真的写那么夸张，乌苏里江是我国最东边，对，我绝对会拒考。拒考、啊？就整张就不写了。嗯，没关系啊。你是跟谁过不去？就是，对啊，我的，你是跟谁？我们自尊的问题那以后就会变吴祥伟了，拒绝联考的小子。对啊，那哎、欸，你怎么评价那个洪秀柱？他真的是出来助选的，那帮蔡英文助选的，真的、啊。怎么说？就跟去年那个蔡正元他们一样啊，帮柯文哲助选，就是他越做一些事情，人家就越想投民进党，你知道吗？嗯，对啊，嗯，像他也，我觉得就是像刚刚主持人讲的那个，国民党就是真的很不会做事情，很不会吸引我们年轻人这一代、啊，对啊，像他看到这么多学生出来反对课纲，他也要在那边挑衅、打嘴炮说课纲调的还不够。那年轻人怎么会支持他？嗯、对不？再过两三年，我们就有投票权了。对，我们怎么会投国民党？嗯，如果他们不要党，你其实18岁就可以投了。哦，对啊。嗯，他们不能不党，因为他要改的就是他的核心思想。对，你现在在反他的核心思想。嗯，你等于是在。就是如果他真的赞同你这样，可是你可以做更多反他的。就像你的想法希望被尊重，可是他的想法也应该要被尊重，不是吗？但是这个是那我们好不要谈史观问题嘛，可能就是有自己的立场，那我们就谈程序啊，对不对？有没有黑箱？其实大家不是反课纲，是反那个黑箱，对，流程序两个都可以讨论，用合法的程序搞课纲。年轻人一定是同意的，这没问题、啊、那你会觉得你是中国人还是台湾人？我当然是台湾人啊！哎，对啊，我跟民众做宣传的时候也会问他们这个问题。哎，嗯，那、啊、他们怎么回答？大家都说台湾人啊。嗯，对啊，那我就反问他说：“那你要选用这个以中国本位来思考的课纲，还是台湾主体的课纲？”嗯嗯，那大家就会比较了解我们为什么要这么激动的反对、啊。那你对马总统有什么评价？马总统其实。我不会到像很多深绿的人这么讨厌他，嗯，
因为毕竟我被我爸妈这样照顾长大，我刚才不是说我妈很喜欢马英九，那她也都是会跟我讲她的好话。嗯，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好。好，所以你从太阳花之后，包含这个罢免蔡正元的时候，你也去参加吗？有，我有在格兰伟的团队里面。你真的知道你自己在干嘛？知道啦。可是，对，我那时候出席率不算高啊，那时候在玩学校社团，偶尔去帮忙签联署。那你为什么不喜欢蔡正元？去看他脸书就知道，一个政治人物出来选立委，应该真的是要为人民发声，就是监督行政嘛，对不对？但是我完全看不到他在做这件事情，他就一直在脸书上，然后到处批评人家，批评人家，就为什么要一直批评人家？那你也参加过太阳花啊？你怎么看邱毅这个人？这就是我对国民党很不解的地方。我们只要有人出来参与社会运动抗议，就会说我们是暴民，我们不应该这样扰乱社会秩序。但是就是有以前不是2004年吗？国民党选书对连战那个时候，就是大批国民党员动员要哇到处造势，有没有？邱毅不是在开车冲撞？对对对，高雄还是台南地检署？高雄。对对对，那他自己都做过这么暴力的行为，为什么会有资格来说我们，对吧？那可不可以问一下伟汉，你觉得这小孩子怎么样？其实刚刚宏一哥从一开始当然没救啊，我很感动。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环岛的经验。他现在高二对不对？我高三的时候环过岛，也是就出门然后绕一圈回来，可是我不是走路，能走就走，然后路上如果有看到人有便车搭对就搭，有火车就去。然后呢，高三因为那时候我们有很多同学是考到师院的，师院都有宿舍，对，那我不是，我是念辅大嘛，所以我就到全台湾各地的师院师大宿舍去睡，也就是用最少的钱去绕台湾一圈。那他是用走的，比我更厉害，对，可是年纪差不多。那一个高中生想要去绕一圈，心中一定有想法，我想要认识一下我住的这个地方台湾是个怎么样。他是走过台湾的哦。对，他是走一圈，所以已经走两圈了。对，是啊，所以我就说那个过程当中，所以我就说像吴思华刚才在讲他哭那一段，我还蛮感动的。我相信吴思华如果在花莲，愿意见他，或者是吴思华他那一天走回来在教育部门口，最后走到教育部门口，很多民众来接他，如果部长会出来接他，而且跟他讲说我知道你走了一圈，部长跟他好好的谈一谈，我相信他对部长的看法就不一样。所以我觉得一个年轻人，现在观众朋友可能会对这个冠泽还有这个子祥的行为你可能不见得认同，有的人他觉得说这柯刚我就喜欢，但是大家去想想一个17岁的年轻人，他为自己的一个理想，他不是去造成你困扰的方式，他的做法跟林英雄很像，我很尊敬林英雄，他反而苦行台湾，伊不跟你解掉啦，他自己用他自己的脚去走台湾，来证明说他的意志，那个过程就是他意志的表现，对，而他的那个意志的表现不是建立在你的痛苦上面，对，所以我觉得冠泽是很了不起，我要这个。我也很感动，说冠泽的这样子的一个独立思考，也就是说，至少在这过程里面，我相信一定有各种政治势力也有想来利用年轻人，可是他们都没有被利用，对不对？也没有被影响。那么以我们这样子过来人的经验，不要被任何一个政治人物事关勾结，或者是一些盘根错节的概念，或者是靠家长嘛，靠长辈这样模式，这种的经济模式在台湾其实。很大量充斥裙带啦，父子特权政商啦，特权啦，对啊，一定我拿搿些物件吼，我网络加甚加发达，阿咧写这些物件去哩，然后嘛讲，我拢去用民进党的收买，嘛是用，伊用赶快的话啦。民进党是给你多少钱呢？其实我觉得民进党给我多少钱不是很重要，我觉得国民党更有钱，他有没有给钱？所以你民进党啊有钱也当搞我收买，其实国民党哥如何呀？你也当好啊。如果你有考虑叛逃是也打工了，你起码卖5万国民党啊，你国民党东山一里边啊，你起码爱5万共产党，几个个共产党有机会对吧？先休息。是伊面乌嘛，咱他妈吹几个背，面乌啦，拍个乌乌。这个是晒过的吧？其实他们是有花心思的。你这个是怎么背？背在前面跳？一开始绑在书包上，后来觉得不舒服就绑身上。书包给另外一个同学拿这样子。但一定把你弄摘掉吗？不知道，不知道。你们路线规划什么？民进党是怎么帮你们规划的？没有啦，这个因为我刚才不是说我之前环岛过，其实路线都差不多，就稍微微调一下。用 Google Map 就好了。所以你的微调不是黑箱作业？不是不是不是。这个是在哪里？这一张吗？这张是在台南。
台南，台南应该是要从台南市政府那边要到。台南应该是比较不孤单了、不孤单。对 对, 對，在孤穷最孤单的应该在苗栗哦、喔。哎、欸，对，苗栗真的没他的故乡，苗栗人真的比较少啦。啊、路旁边没有什么人呐、啊。苗栗，你看你走三线还是海线？就台一啊，台一啊、哦，台一的话，应该真的比较少，碰到人的机会不大，本来就没有人潮、啊，本来就没有人，对啊。啊，这张哎、欸，你第一把点嘛，你发传单哦。嘿，这也是太麻里，太麻里市场。哦，而且那天就 台东吗？台东太麻里，而且那天是台风来的那天。你沿途走，沿途发传单哦。有人多的地方就会停下来发。为什么你觉得这个欧巴桑比较，你可以选他发传单？因为他看起来比较和蔼可亲。其实我看他长得凶一点，他是想吃猪肉。你看他长得凶一点的，我看他长得凶一点，真的会比较就比较不会去发。对啊，好。这是太麻里啊，这个是彰化啦，对，这应该是周清玉县长嘛，对，关怀电台。哦，你们还有接受电台访问？对啊，这个就是周子祥啦，是，对啊，周子祥的阿公是安徽人，妈妈是苗栗人，所以他们说他们家也非常，应该都很深，还蛮深蓝。但是我昨天在广播有访问他，我一听他的声音，我就说你一点都不像安徽人，都没有腔调，这样，然后他马上接腔，志祥。都三代了，一定会有腔调。就像啊，这样，那我就说，我说爷爷还在吗？他说爷爷还在。我说爷爷知不知道你去反客纲？他说知道，后来就知道了。他不敢跟爷爷见面。我说你一旦见面，爷爷一定跟你说反了，反了，你们这兔崽子反了。这个是在云林啊，对，李县长。李进勇，他有接待你们，有，很客气，很客气是吧？和蔼可亲，有没有送一些好吃的？哎，就是当地的什么饼干什么的，伴手礼，伴手礼，里面没有夹现金啊？没有，没有，没有。这个是西螺大桥，哦，你连晚上都走？那天就是早上，我们其实已经走到快要到西螺大桥云林了，结果被彰化那个刚刚那个电视广播台通知，关怀电台说希望我们去录音，那就有个也是民众开车载我们回彰化市录完音，再回来，回来继续放在那个地方继续走，再来走。你们都不偷机的、哦。对啊，我你不会回来不会多开个五公里哦？就是给自己一个就诚信的问题啊，对啊，诚信的不得了。对啊，其实也没有人在监督他们、啊。你是在边上做这有车，你其实在解车。对啊，可是都没有人在监督他们，他就是对自己的要求的这样。那这一张是你们去哪里抗议？这张是高雄师范大学。哦，为什么师范大学你要去抗议？那天是校长就职典礼，是副校长升校长嘛，他是检核小组成员吴连赏。对，他虽然说他是负责地理科，地理科那次比较没有争议。但是我们认为说，为什么那个时候学生都还在就是教育部静坐？然后那天是731。是我们大林他往生的隔一天，对，而且然后再隔一天，8月1号是课纲上路。大林就林冠华，林冠华，对，再隔一天，8月1号是课纲上路。那为什么吴校长会在这个时候感觉哇升官，然后学生在静坐，甚至同学往生了？对，我认为这个不可取啊。所以你们去找吴连长，对，而且再来，他虽然说他地理课纲没问题，但是他那个时候在检核小组。之中，他一定也知道说这个会议记录可能是黑箱的，然后他旁边的什么王小波、朱云鹏这些人，都是乌合之众，他为什么没有？都是乌合之众、啊。他为什么没有出来讲话？他既然如果是个好校长的话，他应该要跳出来，对不对？独善其身这种感觉。所以你们去找吴连长，对啊。啊，他有赏你们什么吗？没有，他就一直笑。这一张是大街。垦丁哦，你在垦丁，对对对对对，是那个很有名的派出所啊，对对对对，这个就是周子祥，对对对对对，那这是谁？就陪我们走好几天的，也是同学，啊，好，OK，好，那看一下哦，所以你们还发传单呢？对啊，就是哇，希望让更多人知道这个议题。后来给钱的不止民进党，连国民党都给了啦，这两个应该被开除了吧？新闻话有采访他们说朱主席都没有打过去关心，所以应该还好。送水给你们喝，对不对？对啊，送杯水嘛，对，一整箱啊，只有送水哦，只有送水。哎呦，你别跟他讲国民党党产那么多，什么水？这个是花莲吉安国小，你们这个干嘛？那天是听前一天吴思华去，吴思华要去，后来没有去，是公开行程哦，他要去那边看一个什么夏日计划的成果。对，那我们就是希望，其实我们真的没有要贬他还是什么暴力冲突，我们真的是希望可以跟他见到面。贬他，对，然后
讲一些我想讲的话，虽然主要的诉求可能都跟北区的朱正他们那些同学一样，但是我有我自己的想法，嗯，我想试试看，说不定能让吴思华有点想改变他的想法，嗯，可是他也是没出现，所以我们那天也是扑了空，对，嗯，所以后来你就哭了，哭啊，啊，这是在花莲你就哭了，哭啊，这么伤心啊，很难过啊，因为觉得说。因为真的走了，我那个时候前一天知道这个消息，其实蛮开心的，就是哇，走了20几天，好像有点成果了。吴部长现在在这个时候要下来花莲，有点讲难听点是冤家路窄啊，讲好听点就是巧合，好像上天给我机会，有机会见到他了。对，就没想到他还是逃避了。嗯，然后我当然是很激动。所以你哭的对象抱的竟然是警察？对啊，因为我那个时候。真的很难过，说为什么台湾会这个样子？为什么出来面对我们的不是政府官员？其实这张很有意思、啊嗯，在台北是警察靠学生，在花莲是警察抱学生，所以其实对警察来讲有多为难，因为他所赋予的任务，他保护他们，对对不对？可是他赋予的任务，他在台北被怎么样指挥去做那些被大家骂对基层的原警？可是这边是警察抱学生，所以对警察来讲，我觉得警察没有以个体来讲，他们没有必要这样。可是，在集体意志里面的时候，他们也只能遵从上级的命令，所以对警察的攻击，有时候我觉得真的也蛮为难。那、啊、怎么会有这一张？这张是台东的时候一个民众送的，嗯，这应该是网络插画家画的啊，画的还蛮像的。对啊，他自己印下来表框，然后送给我。这是吴思华，吴思华啊，那你对吴思华有什么评价？差劲，就只有这样吗？不敢面对事情啊，是啊。王小波呢？王小波，中国人，中国人。你从哪里看得出来他中国人？衣服啊，口音啊，讲的话、啊、都、啊，他全身上下都是那个气息啊。对啊。啊，这一张也是你们在发传单。对，这也是肯定大家。有被拒绝过吗？当然有啊，在。不管发什么都会被拒绝吧，就是谢谢这样子。嗯、这个是、欸、所以你们走的时候还拖着，这也是民众借我们的，他们是专门做这种脚踏车拖车，然后他们说林英雄先生反核四环岛的时候，他们也借了这一台，对对对 对。然后就是他是台南人，在台南的时候给我们、嗯、啊，我就一路带回台北，啊，我已经寄回去还给他了。嗯、哦，哎、欸，所以他们走其实不是都走那种大马嘎罗后行哎，嗯，你看你们走这个很崎岖，很多道，这是在哪一段？这是宜兰礁溪的跑马古道，嗯，因为我们要绕过98拐。然后这一条跑马古道可以直接接到北宜上，如果不走北跑马古道，就要走九万哦，那个太远了，对，而且车太多啊，车多危险。那听说你有走到没有体力，要靠喊口号。有在太麻里，就是苏迪勒走的那天下午，嗯，台东还是有风雨，可是没有很大，嗯，但是我觉得说还是把握赶行程往前走，结果就真的。一直淋浴嘛，那体温可能一直下降，失温。对，我就觉得是手脚是冰冷，然后没感觉的那种情况。哦，那很危险。对啊，对啊，而且又一个人走在那个台九线上，嗯、然后我就想，也没有其他事情做。不是有人陪你吗？哎、欸，有啊，那个时候有一个同学陪我，欸、路人。后来你喊什么？我就喊说台湾加油，特别克刚，吴思华下台之类的、嗯。旁边就是海嘛，就进来。哎呦，你难得但到太麻里，你就喊太麻里的隔壁就好了、啊。没事，不要理他。然后呢？你就对着海喊、嗯。好像真的就好一点，因为一直喊情绪有发泄。对，他们其实碰过对他们吼呛虾的哦，不反对你们这样做的。嗯、等一下再来谈，好不好？ Okay. 来，先休息一下。啊，其实这个啊，冠哲可不可以先请教，就是说，我觉得很本质的问题就是，你说爸爸妈妈其实应该是属于比较国民党的嘛，比较蓝的嘛，啊，那他们是一个公务员嘛，那平常比方说他们选举啊，或家里看电视啊，或你是从什么地方观察？观察说他们比较偏蓝。对。哦，比如说议员、立委他们会有造势活动嘛，各内湖区我们家那边可能会来社区演讲。嗯。那爸妈对于蓝的要来，好像就会比较兴奋，跃跃欲试那种感觉，急着要下楼。可是绿的来，他们就比较不在意，就是做自己的事情。这个观察出来，从小观察。那家里面这样子，电视跳，我以前主持政论节目，他会看吗？诶，会。可是我爸比较不常在家，我妈会看，她真的比较看到民事什么的，就会比较生气，会边看边骂这种。嗯，妈妈。对蔡英文跟对马英九印象怎么样？
我没跟妈妈聊过蔡英文，不过她我知道她是蛮喜欢马英九的。那家里是蓝军家庭，那可是你的反客刚参加太阳花，为什么会让你有这样的转变？就是我自己参加太阳花之后，那我觉得说社会上不能有这种黑箱的常态的事情存在啊，对啊，而且这一次是教育的议题，那我们首当其冲的就是我们这些学生，那当然我们面对到这些问题的学生，当然不能坐视不管。其实你高三你是读不到新课纲的课本，是啊，是啊，是啊，对啊，你完全读不到，读不到，对啊，而且我读到我也嗤之以鼻吧，对啊。就是所以大人哦，如果说这就是国民党，我觉得选蓝选绿，我们本来就是，如果全台湾只有一种声音，这个国家也没什么好玩的，对不对哈？我们本来就希望让各种多元的声音都能够呈现。挖掘新闻人物，挖苦新闻人物。我是郑鸿仪，我是余绵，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哇哇哇！为您介绍今天特别来宾，首先第一位是党政记者黄伟汉先生，第二位呢是媒体工作者钟连晃先生，第三位是外汇专家 Joy， 第四位是反客刚环岛学生许冠泽。今天是什么组合啊？对啊，好怪的组合啊！而且为什么有反客刚的学生在我们的节目？你不是应该在乌来吗？有同学有去，今天请假。你好犀利啊！你怎么还可以在这里？有啦，有同学有去啦。作为反客刚，有啦，我们还是该做的还是会做的。为什么你去乌来？有我没有去过，同学有去啦，刚回来嘛。去帮忙救灾。好认真的，有好认真的回答我。他去走台湾一圈啊。对啊，比较累哈，休息一下。走多久？27天。连台风天都走，台风天有稍微休息。他走的时候是台湾最热的，就是7月跟8月最热的时候。对啊，怎么都晒黑了，原来是白的哈。对一天走40几公里，辛苦哎，27天嘛，1100多公里。对啊，我其实本来就很黑的，你看看。哦，你来就白了，把你的手收起来，不要再丢人现眼。啊，我你也来避风吗？那我们知道，所以我们把袖子盖起来呀。啊，辛苦了啦！你当初你几岁啊？冠泽，我今年17岁，哦，所以是高二，升高三，开学的时候升高三。那你什么时候参与这样子的社会运动的？从去年太阳花学院开始，算是给我一个启蒙。太阳花的时候你是高一，我高一那时候高一。啊，你那个时候看到太阳花，你是什么感觉？其实我那天晚上，他是算是晚上冲进去立法院的嘛，我在边看书边滑手机，就滑到。他就很觉得很亢奋，说怎么会有那么刺激的事情发生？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他们在吵什么，为什么要重新立法？你是没有理念、没有价值的，那你只是觉得刺激好玩啊？对，那个时候，对，开始。啊，我后来就想说，你也不知道人家在烦什么，就还没有目标，就没事。我就用跑步，我是之前是练跑步田径的，我就用跑步从我家内湖跑到立法院，从内湖跑到立法院，10公里而已啊，2个小时就到了。10公里而已，一个小时内。家长知不知道你跑出去了？那天晚上不知道。对，然后我就在现场静坐啊，一大早零天亮我就回家洗澡，然后上课。我回家还跟我妈说我是出门运动晨操。对啊，我就一直想为什么他们要冲进去。那天晚上冲进去都已经9点多了嘛。对啊，对对对。那你跑2个小时去那边差不多11点多。再晚一点。再啊，差不多12点，然后你静坐到几点？4点多，扎第一班公车回家。公车回家。哦。所以你本来是练长跑的。国中的时候。哦。那天那天晚上你跟人家聊了什么？我跟一个同学去，没聊什么，就一直看大家在干嘛。你进去立法院吗？还是？没有，在青鸟，在马路上而已。然后呢？啊，就整天到学校，我就没有一直在想念。这件事情啊，就上网查才知道说，哦，原来是因为这个福茂的，反正就是不公不义的事情嘛。那我就之后就是会到现场当志工，去了以后才发现人家在抗议什么。很多人是这样的，然后就之后就有当志工纠察这样子，发水，维持一下。你是在哪一边的？镇江街。镇江街那边哦，那是第一天最紧张的地方。对，可是我第一天还没有当，是后来。那你这样子后来怎么跟爸爸妈妈解释你每天去立法院？爸妈后来怎么知道你晨跑？后来
好像是我自己讲的吧。嗯，对啊，我怎么解释哦？我就直接讲啊，就是说其实我这几天晚上不在，我都是去那边。嗯嗯。啊，我爸妈一开始很生气，然后我就传一封很长的简讯给他们。嗯。就是、他们怎么生气？就是我爸就是叫我不要管这些事，对对，说你不懂啊，对啊，嗯、叫我在家里啊。嗯嗯。对啊，我有传简讯传给我爸我妈，都就打很多那很感动的文字。哦。哎啊，我妈后来就比较放心让我去了。嗯嗯。简讯是什么？简讯，我就是说。其实我们也不是为了反对而反对，我们只是希望这个社会、这个台湾的政治可以有公平正义的事情，对，不要一直有这种常态性的黑箱作业。那也是跟他说，我参与这些东西，我课业还是会稍微顾一下，你们不要担心，对，会稍微顾一下。父母其实很担心的是这个，可是你才高一，为什么会可以这么懂事？就你怎么会知道什么叫公平正义？你是谁帮你洗脑的？我不真的不知道，就是从小到大怎麼没有啦，就是从小就蛮有正义感的吧。嗯，啊，这种东西是养成的，我也不知道哪来的正義感。就你觉得，反正这件事就要有公平就对了。可不可以问一下父母是什么背景？我爸都算公务员啦。哦、OK， 所以你家里是可以讨论这些事情的吗？爸爸比较不能接受，妈妈可以。妈妈可以。嗯。哦，那所以那之后。到反客纲你是怎么跨入来的？因为你有了这个太阳花在现场观摩的一个经验，对不对？嗯。然后到反客纲的时候，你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什么样的角色啊？嗯。其实一开始我知道这件事情是学校老师讲的，那学校老师也是公民老师，他们也是为了这件事情一开始就有在抗议。那跟我讲的时候，我一开始其实也没有什么感觉，就是听老师被谁谁亮，是一直到后来有社会运动的也是我们学校毕业的学姐，啊，她也是在参与社会运动，就跟我，就是她一直跟我聊，啊，学姐的说服力比老师给我还多，然后我就看，啊，就发现，哎，台中一中那个时候苹果树公社不是说开了第一枪，然后觉得说，哦，那既然有别的学校站出来，那我们也不能落后，我们在台北，对不对？国外特区政府机关都在这边，那台北的学生怎么可以放手不管？怎么可以缺席？对对对，所以就开始就是找搜寻社团。就是其实你在脸书上打反客纲，然后就有社团，然后我就申请加入，里面就已经有好几百所的学校，然后就是开始留言，然后约开会地点这样子，慢慢的组成一个组织。那冲进教育部你有进去？没有没有，那我已经出发环岛。他那时候已经在环岛了。对，那你要去环岛的时候，爸妈知道吗？爸妈只知道我要环岛，一直到前一天晚上才知道我是要为了反客纲环岛。哦，他们看到我那个。你做那个板子啊？对对对，起先是怎么跟他们说的？起先，哎，因为我之前国中毕业有环岛的经验嘛，哎，然后我爸妈也知道我很喜欢这种自己出去旅游的感觉。你那时候也是走路吗？对，国中毕业的时候，我国三练田径的嘛，就觉得说给自己一个挑战，对吧？你第一次走多久？也是27天。哦，那所以运动员还是运动员，配速蛮好的，配速都跟人一样。金满天啊，多独立。哎，国中毕业就去徒步环岛，你不要讲环岛，我们国中毕业离开家里3天都不太敢了。对，然后他们也知道我自己喜欢这样旅游，所以我就也不意外，我就说我要再去环岛一次。对啊，后来就看到这个板子。后来你是在家里面出发，你这个板子都做好了？对。然后一开始藏起来，一开始藏起来不给爸妈知道。啊，爸妈看到你要环岛是答应的。对，看到我要环岛，可是那时候新闻都有报哎、欸。嗯，他们知道我有去参与反客纲。对，然后他们还想说，哎、欸，要去环岛，那要脱离了，就是不会再去。哦，不会去冲进教育部，对不对？所以反而是赞成的，对不对？所以一个战线。那你这个把这个做好，然后你背在背包上面。对。那爸妈就知道了。对。你要去，我在环岛，我要反客纲的时候，那爸爸的反应是什么？爸爸看到，就是他其实没有是很生气的那种骂，他是好好的。他是心平气和的讲，就说嗨，你们这些学生啊，嗨，就是不懂事啊，被利用啊什么的，就一直讲。啊，我那时候就在收拾行李，他就边收他边念，对啊，然后他也说他有跟他同事聊，我们背后的幕后的黑手到底是谁？结果是谁？可是结论是谁？没有，就是我们自己啊。没有，我说你爸爸他们认为黑手是誰，他们就认为是民进党、啊。哦，哎、欸，我爸爸不是蔡英文不放过你？对啊，真是的，嗨。然后。他的同事一定也是国民党的人啊，对，就是他自己的公务体系，志同道合的人，对啊，那当然是，对，有一样的，对我们学生就是有这种见解。那我后来受不了，我出门就，其实我那天回家，因为我自己也知道一个月要有一个月不在家，我自己也是希望可以好好跟他们道别，就是可能来个拥抱也好，结果被他们念，我是蛮受伤的。然后出门的时候，
就是已经到门口，我就受不了，就我就有哭，我说我就直接叫我爸说，徐先生你不要这样子污蔑我还有我的伙伴，然后你讲的那些什么民进党那个收据的事情啊，我都可以跟你解释，对，然后你不要再这样子伤害我跟我的同学，然后我妈就看到，可能也心软，就说好了好了，那抱一个，然后伙伴都要注意安全，可是我就生气，我就甩门就走掉了。那天是不欢而散。你平常叫都叫他徐先生？没有，听到那你叫爸爸、啊。那天是因为很生气。那天真的很生气，是受伤，受伤大于。那、你没有跟他讲，你再啰嗦我就不回来了。没有。那就是，所以你没有跟爸爸拥抱？没有，妈妈也没有。妈妈也没有拥抱。对啊。那二十七天每天打电话回家吗？有啦，有报平安。每天都有报平安。那你打回来是爸爸接妈妈接？我都会分别打。我你就打手机就对了。是爸爸妈妈找你，爸爸接的是什么？都有。那爸爸接到是什么语气？爸爸只会他就说走到哪里了。啊，我就跟他讲，他就说好了，自己注意一下。然后他每一通电话，每一天一定都会说，回来后跟你长聊一下。对啊，那结果回来你就长聊？还没，他太忙了，还没约，还没有聊，对不对？有故意闪吗？没有啦，没有。因为其实缓客刚还有一位是南港高工的周子祥，对、对。那周子祥也是一样碰到你同样的情况，他要出门的时候，他也没有跟家里说他要去缓客刚环岛，他也说他要去环岛这样。那后来知道他要去环岛了以后，他妈妈问他的是，民进党给你多少钱？真的、周子祥对啊，他是这样讲。爸爸妈妈有没有跟你讲说背后民进党给你多少钱？没有，他们没有这样问啊，但是他们就认为是有人在利用我们。嗯，对。那你们听到有人在利用你们这件事情，你们年轻人的想法是什么？觉得失望啦、然后也觉得有点好笑，就是说你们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对啊，我们都是已经会可以独立思考的人。对、我觉得真正被洗脑的是老一辈爸爸妈妈那一辈，被真正他们才是真正被国民党洗脑的人，真正被国民党利用的人、就你爸妈那一代。对啊，你爸爸妈妈应该差不多50岁，差不多。对啊，所以是跟大概跟我们是同一辈，因为他爸爸55年次，都要港尼，港尼，对不对？对不对？对。那我们的确，我们是被洗脑长大的，没错。而且我老爸金门人。哦，金门人哦，那就战地政务，对对对。要记得跟爸爸拨乱反正。我还其实不容易，莉亚从小你的教育思想给他整个生长的背景，我说长辈那一代，我爸妈也是，你那个在那个环境下你要改变，好像用左手右手要搬起你的大脑，那真的是不简单啊，一定要有什么事情对你有冲击，要不你会改变，不要、所以你觉得你爸爸妈妈是去用嘛，生得很厉害的那种人？我爸爸妈妈没有，我高雄人，我倒还好。哥，因为我本身是做经济的，但是你做经济做到后来，你研究一定会发现各国的经济哦跟台湾不太一样，比如说台湾呢，我你也看，虽然发现一些裙带关系啊，对，政商不来，上市公司看起来那么大、照理说，如果是这个量，这个加速是以前的10倍呢，所以对不对？所以以前的10倍，照理说我们现在成交一天应该上兆了啦，但是我们竟然比以前还萎缩了。我感觉那个整个市场的给人的信心程度是，对啊，为什么没有信心？但我就说了，我觉得那个是你那个这个国家已经经历过那个最巅峰的时刻，所以你熬来周醒来的效益已经没有办法带给人们，就是说这个股市可以长期往上跑的情况，因为你的经济上面没有一个很理想的表现。未来嘞，那我认为说未来难度会变得更高了，因为其实现在应该是台湾哦整个发展条件最好的情况。因为你大概是人口红利达到历史上的巅峰的情况，以今年或去年来讲，大概是巅峰的情况。什么叫什么巅峰？就是说我们都劳动人口比例占的是一个最高的情况，代表说现在可以工作就业，产生生产力，产生消费力最强大的时刻啊，会搞成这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子。但我只是说，在按照其他国家，像你看日本1990年代，它是一个最强盛的时刻，啊，过那个红利的点。后来就再也没有好转，为什么？因为后来人口会减少，民间消费冲不起来，那个经济很难冲啊。但现在其实台湾还算是一个相对是比较不错的点，就是我说基本的材料啊，这菜是袂歹，啊，不过你炒起来好食无？再改看。这个近乎为政策有关的不？我认为说一定有它背后影响因素，基本上是有，因为就是我说了，你在投资股票的人，其实你看不到什么。台湾产业有什么它特别大的爆发力？另外，看看洪秀柱推的中小企业发展条例，什么加薪、扣税、抵税啦，还有什么什么证券，他这边也有一些想法，觉得有用吗？其实我有一种话哦，在我们网络上很常讲的时候，你可以讲一堆，
讲一分钟、两分钟，甚至半小时都可以，但是好像跟没有讲一样，那个概念是差不多的。就是说，你让用这种为一种，你应该明白意思嘛？就是很官方的说法那个模式，因为其实股市吼，你真的会不会去投资，是它到底有没有让你有利可图？对，如果有利可图 ，cover 掉那个成本。其实你是会进场的，对，没错，对嘛、嗯？就算是乐透那个成本那么大，你还是会嘛？对吧？因为一翻两瞪眼，可能就没有钱，也有可能有很大的收入，你还是会去投。为什么？因为你有潜在的利润，你还是看到那个希望。但台湾的股市是没有的情况，所以像我在做投资，我不做台湾，都是做外国的，因为我就外国看到希望，但台湾在目前为止看不到。问一下伟汉哦，因为你也跑党政哦，就是那个洪秀柱推出了那个正所税，又把它改回来嘛。其实改回来也不是说不可以啦，我讲实在，如果你发现错的话，改回来不是不可以，因为跟原方案大概差不多啦。好，就是以前的股市差不多。我是讲至少嘛，总统嘛爱讲回一个系列，你以前讲讲改革啊，讲五个成交量萎缩300亿每天，然后税收每年减少300亿，好，啊你这个叫改革啊，你至少跟人家道歉说啊，我恢复原状啦。其实洪一哥讲这个讲好多年了，对啊，但是问题是马英九他就是做了，可是做了以后现在成效不彰。那洪秀柱他等于是另类跳船呐、啊，他必须要做出区隔嘛。那你看现在那政府机关的相关的，像是因为他只能在打马英九耳光啊。对啊。但是问题是，洪一哥你讲的这个，就是现在大家对于他所提出的这个政策哦，可以看得出来，一般民众的反应不是非常热烈。那是行政单位他也被迫因为选情的关系要去配合他说，我们也支持。那朱立伦当然当初也支持。可是大家会有一个疑虑，就是马英九支不支持？你讲这个有什么用？对，因为接下来也不是你要当总统，对，所以就变成大家会去再选不上，对，大家会去反省。刚才洪哥讲就是说，那如果过去这几年这个财经政策的确是需要被检讨的，为什么要搞到都已经鱼死网破了才要？对啊，对，那因为失去的不是一个党，不是一个政府，是全台湾的经济。那问你一下，因为我是看周简文写的啦，他说吼。现在连那个金普聪，都不接马英九电话了。他自从去美国，那么什么，旅游，然后心脏开刀以后看病以后，他说每次都撑病，然后不拒绝他电话。他们分手了。没有，景文杰写这个，我不知道他消息来源是什么、啊，但是我的理解，你说金普聪要不接马英九电话，除非是周慧婷把电话抢过去不让他讲、啊、我相信他们是不会找不到对方啊，因为毕竟。很重要一点，他们两个是不可能脱的钩啊。接下来马英九他卸任之后，所有可能要跟他在追溯的，在法律上也好，或是在过去的施政上有没有什么政治责任也好，金普聪跟他是不可能切割的啦。那当然，景文杰写的这一篇可能是要告诉人家，就是说这个团队已经倒了。好，连他最心腹的人都已经不想帮他。其实我觉得金普聪现在也帮不了马英九什么。你从这一次现在目前国民党提名的过程，还有现在洪秀柱民调上不来，马英九无能为力就可以看得出来。他已经是确定是后马，而且是跛脚，他已经无能为力了啦。那至于金普聪的那个身体的状况，我之前也跟洪秀柱报告过，他是真的心脏真的是影响他整个归狼 Hiki 啦。所以他真的想要再出来帮马英九什么？我感觉人拢会做唔对，但做唔对你嘛继续讲回一个系列，你看讲高级讲影响寡大，个人也被人家被他影响到了财富啊，财富效果。缩水，国家也被你影响到了。你当初多少行家跟他讲说，你唔通安内部，安内部会倒。对啊，啊就不爱听啊，不爱倒啊，一边黑箱的黑箱，一边白箱的白箱。对对了，这个总统的财经政策倒是也没有黑箱白箱问题，就是他的方向，可是他大家看起来方向是错误了。不过洪一哥，我补充最后一句，就是他不会觉得他做错了。他会觉得是。大家没有看到他做的方向是对的，然后大家只批评了，就是大家批评的那个方向。他永远都坚持他做的事情应该是对的。他会说，你看全球，大家都受影响啊，你不要看到台湾跟过去比，你看全球都一样嘛。要不是因为我这个政策的话，台湾现在会更惨。可是台湾是全世界几乎是最弱的呢，第20几%真的比重很算蛮高的，以其他国家来看呢、啊哎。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可是你看这个洪秀柱的伤害，行政单位其实很着急，因为马英九还没点嘛。就真我们哈节目的这个时间不是剩很多哈，那我们请这种专家来哈，就是要简洁利落有答案具体哈，你也知道哈。你今没背里面？我让来熟客啦，因为一般我们还是希望说跟着政府这样主轴做。那我想央行彭淮南他已经。很明确，应该是他也不希望国家经济变得比较糟糕。那以目前台湾的出口产业来看的话，
说真的，台币贬值对出口是比较有利的。我想这个大家应该毋庸置疑的情况，因为没有出口就没有进口，所以还会再贬就对了。所以你就是你放台币贬值，说真的，对经济的成果效果是最好的情况。那台币贬值有一个好处就是，变成你只要持有了外币，你那个外币相对都是成长的嘛，因为。如果你这国际上这个货币对美元可能不见得成长啊，可能美元还是很强，但是如果你的本国货币是跌的，你投资什么外币，基本上相对来讲都会是一个，所以台币有个贬没啦，我那时候还是会啊，因为这个是32.6几啊，所以这几盒都心照不宣的概念，就是我不能够明，他不能够明确讲，不要明讲，对，但是一定得这样做，因为大概心照不宣会到什么数字？我那时候你看时间就好。就是说，如果在比如说在美国，大概圣诞节，或者是欧美国家，大概圣诞节算是消费比较旺的时候。说真的，你要拯救经济，最好就是在年底之前。所以我如果说你放贬到年底是一个很正常，所以你不要去估价位，你大概估一个时间点的情况。因为说真的啦，经济成长率是跟去年同期相比，对嘛？用今年第二季、第三，今年第三季嘛，啊，你经济好歹是跟去年第三季相比，你去看记录哈，去年的第三、第四季。那个数据是很高的，你要比今年要比第三、第四季还要更，去年第三、第四季还要更高，要什么做法？让数据也要再超越前值。那你要超越前值，我说错了，所以台币还是台币大贬，效益会比较好。日元呢？贬够了没？我们说短期内不太会有大幅度的贬值。我说对台币的部分，因为你只要说，就我刚刚说的，你台币啊贬，你其他外币被，你其他外币被贬赢台币哦，难度其实相对比较难。那这个情况下，你投资什么外币，大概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除非啦，就是你碰到人民币那种了，就是他央行做黑箱的动作嘛，对，没有黑，他有黑箱哦，以后你会常碰到啦，对啊，就是他这个做法可能就是让你一瞬间会有骤贬的情况，但是其他大部分的国家其实那个政策都很透明嘛，就是什么开会就按照会议的日期啊宣布这个会议的动作，所以我认为说短期内影响不会到太大，就算我们说今年哦可能。九月份，或者比较晚一点，可能美国有做升息。那如果美国有做升息，我预估其实台币还是会做贬值啊。这样的情况几率比较高。那我说就是回到刚刚的问题，只要台币贬得起，其他货币还来得多。你投资外币，加不起。所以台币呢，小可有升值，我都爱去买啊，对不对？你爱买着升值的，才有机会啊。系啊，系啊。啊，不过大家拢安尼讲啊，不过真正咧升值是你等到不会加买嘛，对吧？所以讲总控是。安内啊，对啊，但我说了，就是到年底前，如果你真的为了我们说为了选举也好啦，啊，你为了经济数据漂亮，为人民造诣，就是为人民真的好也好啦。说真的，台币贬值其实应该是一个心照不宣的情况啊，因为你应该可以看得出来，最近从这个月以来，台币的贬值应该是全世界都是有目共睹的，这个贬值的速度很快。虽然我们承认整个东南亚和东亚受韩环。到说中国，甚至我们说整个东南亚，大概汇率几乎都在贬值。昨天越南币也贬了，对吧？外汇管制啊，也放贬了这样的情况，就是放贬这个角度也是一个必然的。而且哈、从你如果从投资投、我们会放贬吗？也其实哈，如果你啊，贬到了，你其实一般民众可能没想到这样。啊，不过你啊为投机市场来想哈，如果大家都在贬。啊！你不贬，你的价值相对高。对，人家回来投机客群，那赶紧放空啊。对啦，这个是因为1996亚洲金融风暴对类似的概念嘛。所以那些彭伟朗伯克你这样讲啦。那问一下许冠哲，你说你有在打工哈？你打工一个小时是多少钱？120。哦，就是基本工资。就是后来调基本工资，7月1号上路的那个基本工资。做什么？120。火锅店外场。火锅店做外场。那你一天可以做几个小时？基本现在暑假我环岛请假一个月。那接下来就去上班，应该是开学，然后就是放学时间，可能六点开始到10点下班这样子。一个礼拜做几天？看店长怎么排。你们家应该经济不缺钱，你为什么要打工？你打工的时候应该要背这个。那个，这样你一个月打工可以赚多少钱？1万多块啊，对不对？差不多。所以你打工的动机是什么？我是觉得，当然爸妈的钱其实零用钱我够，因为公务员其实还好。但是我觉得自己赚钱。花起来比较有成就感，而且也比较不会花的有点惭愧的感觉。不用看人家脸色哈。啊，对，想环岛就可以环岛。哎，各位把龟口都跟他呛许先生啊。对啊，这笑脸的真的无用气，赞。不知道社会的险恶。然后已经做了超过他这个年纪，
应有正常的，就大部分人的行为啊，算是很不错的。很不错。哎，爸离扣了，那未来的经济对他来讲呢？就是我觉得啦，就是我这个世代以后的，真的你就是要放远全世界。其实不是，我们上一个世代还已经想要放眼到另一个国家嘛，比如说放眼到中国嘛。嗯。啊，我们这个世代就变成你要放眼的不。